大家好，大家早安、午安，没有午安哈，应该是早安、晚安。晚安。声音听得见吗？听见的话能跟我说一声吗？大家，我们的王菲林教授已嗯经在我们的直播室里等大家了。我们等一嗯分钟我们就开始。我们嗯今天的直播预计是1个半小时。当然，如果看大家提问的情况，今天非常感谢王老师这么早哈，周末，我们稍等一下。嗯哼声音好吗？谢谢颠，嗯我得把这边嗯好，那就开始了。我们今嗯天就开始我们的直播了。啊，首先谢谢我们王菲林教授在周末的时间里，专门来到我的大声无为 Live 说直播室，这也是我的一个在新的一年里的一个新的尝试。因为我发现有一嗯些非常重要的公共学者，你们不管是在书里还是在文章里，其实有很多都是面向公众的一些学术讨论。但是我想把这个学术讨论拉到我们的这个社交媒体和公共传播空间来，而且我一直非常非常关注一些对公众有传播能力和非常非常强的这种学术基底的，横跨中美两边的一些学者。那王飞林教授其实一直是我很关注的学者，所以这一次大声直播说其实是第一次请到像王老师这样的重磅的学者来直接参加我们跟网友和观众们的直播互动哈，这也是谢谢您从学术界给我们这种公共传播界做这么具体的支持，特别感谢，王老嗯。师，欢迎您，好，谢谢，非常高兴有这个机会参加大家的讨论。哎。我觉得无疑你在做一件功德无量的事情，给大家传播知识，然后呢，辩证视听，这是很重要一件工作，所以很乐意能够有所帮忙。哎呀，谢谢您，太嗯客气了。嗯首先我先快速介绍一下王佩林教授，然后我们也说一下今天整个直播的这个话题哈。王菲林教授呢是美国乔治亚理工大学的国际事务学院的教授，他的研究方向呢是国际政治、经济学、美国与东亚关系以及东亚和中国研究。王教授呢已经出版了9本书，其中2本是合编哈，尤其是在过去这几年出的中国3部曲，包括是《中华秩序》。中国记录，还有是这个中华博弈这3本书的出版呢，首先是用英文，然后您又都在台湾出版了中文版，我现在有嗯幸的是拿到了这个最新的这版，这个《中华博弈》，我这两天都在很密集的看，我觉得对解释我们很多一直大家都很关心的，中国的制度和现状的问题，是一个非常非常好的学术参考，而且您是一直在面向公众、面向学术界，也面向更重要的是面向就是两边的一些决策和思考者，您都在大声疾呼，我就觉得特别的棒，呃呃谢谢。还有就是，您还在很多的媒体上发表了文章，您还用4种语言发表文章，您在《纽约时报》、《联合早报》都有专栏。您还在王慧玲教授其实还在美国的这个军事学院，也就是著名的西点军校，还有美国的空军学院都有曾任教。您在欧洲的这个欧洲大学研究生院、法国政治学院、国立中山大学、台湾大学、新加坡国立大学，还有中国的很多大学，比如说人大呀、安徽师范大学、澳门大学、东京大学。日本的成均馆大学，韩国的成均馆大学都有做客座教授或者兼职教授。所以王菲林老师他是非常善于在公众层面向大家普及一些学术的内容的。此外，您还是很重要的这个美国的对外关系委员会 CFR 的成员。所以像这个 Foreign Affairs，我经常在节目里讲到的这个外交事务杂志，你也是撰稿人。说了这么多，我们今天就直接进入我们的节目预告的正题吧。好，今好。天呢，我们其实想讨论的是几个话题，一个是大家都知道1月20号，也就是周一，美国新当选的
总统，大家都很熟悉的特朗普就要2次，登上这个美国总统的职位了。那么在他的上一届的这个执政过程中间，其实中美关系是非常非常重要的一个话题，他也在对华的很多的贸易啊、政治啊、外交方面做了很多新的举措。一个是在美国国内让大家觉得对美国的政局有一些震动，嗯，也对美国和中国这两个世界最二大的两个这个权力呃力量实体的这个走向都很有影响。那么他马上上任以后，您先分析一下，就是成熟了的川普，然后也并不给公众带来太多惊吓和惊讶的川普，在新的一届里他会有哪些变化？尤其是在美国的内政，然后在这个内政的讨论过程中，他会对美国和中国的关系会有一些什么样的新的动作和举措呢？好，首先我再次感谢吴威邀请我，我很高兴有这个机会和大家在这个平台上交流。就像吴威刚才说的，我们做的工作呢，其实有两个方面，一个方面做一点学术研究，就是所谓创造新知识；另一方面呢，就是和这个政策界和这个普通这个读者呢有一些交流，要传播知识，所以两者其实是相辅相成的。所以我也很高兴有这个机会能够听到大家的问题。吴威辛苦做了这么多的媒体工作，我也很钦佩。所以这个机会呢，希望大家呢能踊跃提问题，来考验考验我们，逼迫一下，我们可以多做点这个思考。那么您刚才提到这个问题，当然是很重要，也很现实的问题。下个周一这个新总统上任，是吧？那么，新总统上任以后呢，大家又觉得也很熟悉，因为特朗普大家并不是很陌生，他带来的一些新的观念、新的看法和新的政策，也不完全是大家都陌生的，因为他其实很喜欢说，说的很多，有时候呢也有点不着边际，说老实话，对吧？但是呢，有些话呢说的是所谓别人不敢说的，或者别人想说而不愿意说的，他都把它说出来了，所以震撼性很大。那么他过去曾经当过4年总统，在这期间呢，也做了一些就是英文叫 disruptive，就是一些搅动、有一些冲动的一些东西政策，比如中美关系。那么我的基本看法呢，和大家一般界的评论呢，可能略微有点不同的是呢，我可能是觉得各位对川普的政策看法、言论可能有很多不同意见。不好意思，我刚才用川普，因为这个 Trump 的翻译有两种翻译，一种是川普，还有一嗯，种特朗普。那特朗普可能大家可能比较熟悉一点。那对，么就特朗普呢，他给人的感觉呢是有很多新主意甚至于是造反派，甚至于是个革命者带来很多新观念、新做法。我的看法有点不太一样的地方，就是我觉得他可能还是在体制内打滚，就是美国这个基本的政治制度、基本的法治制度基本的规范，他还是在里边打滚，他并没有毁坏这些。他过去执政的4年，以及他下台以后就是指责这个选举不公，这一切让大家对他有些反感或者有些批评，认为他是不是在毁坏美国这个制度。但实际上他说的多，做的并不多，就是他真正去毁坏美国政治制度的举动其实很少。然后他虽然说不同意这个选举结果，但该下台还是下台，该走还是走了，对吧？那么他现在又参选又回来了，他依然还是在按照规则在玩这个游戏。就从这个意义上说呢，大家可能不要把他的言论和他的实际行动呢混在一起，也不要被他这种看上去气势汹汹的言论给吓住了。所以我的基本看法是，他在美国下一任4年当中，能够做的新政就重大变化，其实应该是很有限的。我觉得美国总统大家也知道，权力呢是受到很多限制，尤其是在内政方面做不了太多的事情。他如果做太多事情的话呢，会被各种各样的牵制，会遭到各种各样的那个牵扯。他并不能做太多的革命性的举动。所以我看法是，他仍然是叫雷声大雨点小，不大可能会做出很多的这种革命性行动来。嗯个人觉得美国的政治制度仍然会安然无恙。
美国的基本大政方针不会有变化。所有有变化的就是什么税务啦，一些具体的社会政策啦，包括非法移民这些方面可能变化多一点。另外呢，就是在内阁任用上，它可能有些出格，有任用一些人可能不太有大家所熟悉的人，可能会是这样。您没事，小朋友这个 BBC 最著名的一个直播片段就是学者在电视直播的时候，身后来了两个可爱的小朋友，然后成了我们的不好意思，爆款。所以我们不好，没事，我们那个直播就是这个好，充满了这种特别具体的互动，很好。我刚才看那个特别可爱的小朋友，不好意思，不好意思，不好可意思，以可以拉他一起进来，咱小朋友他可能周末，嗯。嗯嗯对，嗯您刚才说了一个大概的这么一个预计哈，因为在您的这嗯个联合早报的专栏里，您也有讲，就说其实华文世嗯界的很多有识之士认为，其实几种意见了，一个就认嗯为，川普要带来一个所谓的新政，他的新政其实他一个是在内政方面，他讲的是，要砍嗯掉很多他认为一直效率非常低下的政府部门，他还专门嗯请了像马斯克和这个，也很有名的那个印度的企业家，两个人一起来提高政府的效率。这个嗯是让很多民众是很喜欢的，就他的支持者认为，嗯终于可以改变美国政治里面这么多年的认为就是这个机构缓慢啊，决策低效的问题。二是现在马上其实昨天，公布了，就是昨天很多外媒的一个突发新闻，就是说嗯要有一个 post inauguration，他一上台之后马上要突击去查非法移民。那这个其嗯实在很多自由派的人看来是有点紧张的，就认为所谓的这嗯个会撼动美国的一直对移民友好的这么一个国家文化。但具体嗯的，可能更重要的是，他对他的盟友和对像美国最重要的这些，所谓的竞争对手的一些嗯表态和态度。大家比较担心的就是，他之前反复说的，一个是乌克兰，他可能也不管了，嗯嗯就马上俄乌要停战。他要在这个停战中间，美国要做什么样的调停？还有最重要、最重要的就是他跟欧洲的盟友，他跟这个北约组织，他一直在战后，维持的这个西方的这个民主自由国际秩序，这个我也正想请您多讲一下。就是说，好的，川普现在的这个嗯新政对我们一直您在书里反复强调的，就是这个中华博弈的这个概念，是指中嗯国它一直要有一个这个中华帝国的这个在全球秩序的一个新的这么多年的野心。可是这个秩序是不是可以在世界里推广的一个很重要的原因是，像美国和他的西方盟友，他们是有多大决心去维护这个国际秩序。嗯所以我想请您就是，除了这个内政的话，在国际的关系上、外交上讲一下，就是美国川普上来会对他一直维护二战之后的这个他自己主导建立起来的世界秩序会有什么调整？他跟盟友的关系会怎么样？然后这些会导致他像中国这样的完全是不同意识形态的对手，他会有一些新的什么样的能力上的削弱或者战术上的退缩嘛？好好哇，问了好多好问题这样我尽量根据我的记忆一个一个的尽量回答。如果我漏了什么问题，你随时好，再提好的，醒我说，哎，好的，你漏好的，了这个问题，我就随时再回答起来，再回答嗯一下。那么嗯首先讲的这个内政哈，嗯我觉得呢，可能有很多这个朋友呢，对于美国这个政治的运作呢，有点误解或者不理解，因为大家都希望政府呢要清廉有效。能够有问必答，随时反应。这个要求呢，其实很自然，我也这么要求。比如说，我对政府有什么要求啊？我希望马上就给我做出来，马上回答我的那个愿望，最好少付税，政府要清廉一点，大家都希望这样。但是大家也知道，同时也想到，政府呢本来就是个花钱的东西，因为政府实际上是大家出钱养了这么一群人，养了这么一个机构，来提供什么样的服务呢？提供一个个人安全呐、社会制度啊，这个对外安全呐、等等这种服务，这种服务是不能以金钱来衡量的。所以说，有时候有些政客，包括像马斯克这样的很成功的商人，他们认为政府就应该非常有效率，像公司一样，以最小的成本做最大的事情，
这个其实想法呢并不错，也很自然，但是呢是有点偏差。偏差在哪里呢？他们误会了政府是干什么的。政府不是赚钱的，政府也不来省钱的，政府只要有效率的提供它的公共服务。如果它提供的很好，在这个基础上尽量少花钱是对的，但是不能以少花钱来衡量政府，也不能以效率来衡量政府。如果这样就错了，因为政府不是像公司一样，不是以赚钱为目的，也不是以赚钱为主要的那个任务的，他们也不是生产某一种产品，他们是综合的公共服务，这很复杂的。所以，关于要削减政府机构省钱这个东西呢，很激动人心，很能吸引选票，也大家都赞同。但是大家也知道，做起来其实比讲起来要难得很多。因为我相信马斯克也好，川普也好，甚至以前的拜登也好，甚至以前更早以前奥巴马也好，都讲过要这个削减政府，要减钱，要减少浪费。但是呢，能做到的也就那么多。比如说马斯克现在所谓的政府效率部，这个部本身就不是政治机构，所谓这个政府效率部的所有的成员，正式的、非正式的，都不会拿到1分钱的国家工资，他们只要拿1分钱就会进法庭，就会进监狱，就违反了法律，这不是他能随便可以动的。这些套都是有一套规则，这套规则已经200多年，也就是说，美国这个制度为什么200多年虽然摇摇晃晃左右摇摆，但是还很稳健，就是这样，它各方面制约，所以他们喊得很好，也很得人心，但是不是能做多少，我们等着看。我的看法是，他所做的应该很有限，可能去减少一些部门呐、像川普第一任期，把很多的政府职位就让它空着，反正不要这些官，照样可以运作。嗯其实中国也一样，你看中国现在大家吴伟可能比我知道还多，中国很多这个所谓书记啊、市长啊、县长啊都被反掉了，有地方一反一大串，那政府运作受影响了吗？老百姓受影响没有影响，这无所谓的，这些人或多或少没关系。所以从这个意义上说，川普可能有意的让一些位置去空着，不任命人，或者根本就不提名，那就空着。川普上一个4年任期当中，有很多政府副部长，按照中国的厅局长以上的干部空着的，一直空了4年，一直是代理，就是原来的人代理好了，自己在运作，不要新官。他可能做的这些事情，或做一些象征性的减一些税呢，减一些预算呢，否决一些开支啊，这样。因为美国总统在国内开支上的权力其实非常有限，主要的开支权力在国会，国会拨款了，你不愿意也得花，国会不拨款，你想花也花不了，是这么个东西。所以说，当然这个势头并不坏，但大家可能不要都误会了，政府不是公司，用管公司的方法来管政府，那真是一塌糊涂。如果马斯克来管国家，像他管那个他的公司 Tesla 那样去管的话，那美国就叫国将不国了。没有一个国家能像公司一样管起来。如果国家像公司一样管起来，那就完蛋了，那就我们所需要的政府服务都没有了。所以大家要看到这一点。那么第二点，关于这个非法移民，这个我刚才很同意吴威刚才的观察，这是很敏感的一个话题，也很重要的话题，因为牵扯到很多人的生计，甚至身家性命。大家也知道，每年有很多万的外国人作为非法移民到美国来，那么其中包括以万计的这个中国人，非法走线呐、偷渡啊，各种各样的方法来，这些人的身家性命，现在看来都是取决于这个川普政府怎么行动。我相信川普会采取一些行动，为什么？因为这是他最主要的竞选口号之一。他们一定要采取什么行动？至于行动规模有多大，有多长远的效果，是不是真的能够驱逐出境多少万、多少千万、多少百万的这个非法移民，我们拭目以待。我的感觉是很难，因为需要很多费用，而且美国政府呢，毕竟执政起来它有一定的标准，比如说他抓了一个非法移民，应该怎么办？你要给他房子住，要给他1日3餐，还要有洗澡的地方。还有卫生管理，还有不让他生病，这一切都花钱。只要国会不拨款，哪里搞得起来？搞不起来的，就没有人去搞。比如无为，像我们也不能就志愿者去抓人去，对不对？我就现在谁给我付路费啊？谁给我付饭费啊？国会只要不拨款就不行。那么国会呢是他们那些议员呢对选民负责，他们的任务就是少花钱。
那么少花钱的就不会拨这一款，这个很难的，他一定会做一些象征性的行为，啊、那么继续说到这个非法移民问题呢，我同意你刚才说的说法，就是这个可能有损于美国的历来的国际形象和这个的传统，那就是说美国从来是对移民是敞开怀的，但是这个非法移民呢，又是另外一回事情。嗯我相信大多数美国人对移民并不是排斥，因为几乎所有美国人都是移民的后代，嗯对吧？我们是个移民社会，移民文化，但并不排斥移民。大家反感的是什么？是所谓非法移民。就是说你随随便便你偷偷摸摸就进来了，你不仅呢打乱了我们国家这个控制，对边界的控制啊，这个法治的尊严都打乱了，还有呢也不公平。为什么呢？你插队了，你跑到前面去了，有对，很多合法移民在排队。嗯你比如说中国有些朋友可能熟悉的叫投资移民，嗯投资移民你花几十万100-200万美元，然后呢还要排个3-5年，还要循规蹈矩的，那么人家就花个20-30万块人民币，走个线过来就插到你最前面去了，那这个是不公平，对吧？这个是从这意义上是吧？所以反对非法移民在美国是很得人心的，包括拜登政府其实也在做。嗯拜登政府时期被驱逐出境的这种非法移民远远超过川普以前的4年，所以他是做并不说，因为他要考虑到自己的，所以你刚才讲自由派的这方面的支持嘛，他是光做不说或者做的多说的少。那么川普说的很多，我们现在看看他第二任期会不会第一任期做的更多，因为不是很容易的这件事情。首先要抓住这些人就很不容易，大家可能不熟悉美国的街头文化，你在美国警察随便拦住一个人就查人证件是不可以的，是非嗯，法的。是的，那么你怎么知道谁是非法的呢？那就等人家报了，对吧？那是很难的，你就很难找到非法。所以为什么在美国所谓黑下去的人很多？因为你们警察不能随便问证件，不能查证件，查到了以后，地方警察也没有义务报告中央政府说，哎，这个人是非法移民，对不对？你只要不犯罪，他也没办法。嗯所以这套制度啊，从某种上设计起来是很混乱一点，很慢一点，效率很低，但是更符合为老百姓服务这个宗旨。这我看哈，嗯因为他只有这样，老百姓的权利才能最大的保护。你设想一下，警察很有效率，随便停下一个人，哎，你查你的证件啊，你是非法的，我马上给你交上去，但是效率是很高。但这样的社会呢，老百姓的总体权利得不到保护，大家也并不是很享受。我是这么看。所以我的看法是在这个非法移民上，川普是一定要做些事情，做多少就看了，用英文讲叫 good luck，祝你好运，多抓一些。但是呢，大家可能要知道，反非法移民这不是川普一个人的看法，嗯也不是共和党的看法，其实嗯很两党一致的，大家都这么嗯想，只不嗯过抓多少、怎么抓、要花多少钱，这个不同意，对吧？嗯嗯因为这牵涉到法律，牵涉到公平，也牵涉到就人文关怀，因为这些非法移民其实很惨，不是很惨，他们经历了很多。我个人曾经参加过一些政府的这个讨论，包括欧洲政府、澳洲、新西兰政府还有美国关于这移民问题讨论。我给他们的内部讨论的时候，我的看法就是私人看法。我跟他说，作为学者，我们应该这么做。那作为我个人，我说你们就让他进了算了，因为这些人都是很能打拼、很能吃苦的，来了又都是好劳动力，为什么不让他们进来呢？他们举家带口、千辛万苦过来了，让他们进了算了。但是呢，这只是我个人的看法，不能代表我作为学者的应该对政府应该提什么建议，对吧？这是个人看法。所以美国老百姓，我想心里都有这种ambivalent，就两种看法都有，矛盾的心态。一嗯方面我们是移民后代，我们欢迎移民；另一方面觉得这个非法移民也太过了。第三呢，也有点同情他们，也觉得很辛苦。所以这是很复杂的问题，可能就跟美国许多内政问题一样吧，大家左右摇摆，修修补补，往前搞一点，建立一个平衡吧。很难说把2000万非法移民都赶走，这是做梦，绝对不可能，也嗯不可能完全关上不接受移民，不可能。川普时代，我觉得合法移民接受的程度和前面应该不会有什么差别，应该该来的还得来，学生该来还来，这个通过工作签证该留再留，啊、合法正常移民不会受太大影响，只是非法的人可能比较难过一点。另外呢，边界巡逻可能更加紧了一点。另外在边界上把你挡回去的可能更多一点，你那个比较容易，对吧？对，那么你刚哦，才讲到外交，你我刚我刚才对，外交是最重要的问题，就是因为刚才是，说到国内的，您的文章里头有一个观点特别好哈，嗯，我也就是是，念出来，就是说其实，是因为美国这么多年，就是大家不用太担心，因为在中文世界吧，
一会儿我们会再讲，就是其实我刚才听您在说的时候，我就有一个感受，就是当我们用华文或者用汉语在用讨论美国问题的时候，其实大家都有一个下意识的基于中国的这种帝国思维或者大一统思维去折射美国的制度社会，就老有担心，就是一个一党独裁或者一种制度它畅通无阻。可是您在文章里和多次讲话里也反复提到，就是美国它之所以它的这个制度让人觉得放心的原因，就是它是在不会有一党威权，而且它美国它整个这个制度它不是一个霸权国家，就是它在世界它也不愿意去做这个一家独大，虽然它其实是个有能力做霸主的国家，可是，在内政上，您说就是为什么不用特别担心的原因，是因为它反复在这个制度体系里面摇摆，那么它一党独大的可能性不大，而且其实您觉得真的要看的话，要看2026年的中期选举，就是他在他国内的这些选民的支持，然后在民主党和共和党在国会和政府之间两边的这种博弈和这种互相的让渡能有什么程度？我觉得这个特别重要，但是我就很希望您就是用这个比较视角来讲中国的问题。为什么要先说一下这个国际的这个规则呢？我也正好也想请您一下，就在这儿直接说吧，您书里的这个概念，因为您提到了一个就是中华博弈的这个主题是。标题上就写的其实是中共试图重新定世界中心，然后要重整世界秩序，而且就是不仅要在国内要实现它的这个中共最优化，国际上也要实现它的这个中华帝国的梦。但是它不是只是在中国国内它自己去维持这样一个内政的模型的，它其实是要把它的这套模式在国际上推的。那么所有人就担心了，就是说如果中国这么咄咄逼人的话，美国如果像我们现在讨论的，其实美国国内它是相对是比较稳定的，只是选民受欢迎度的问题。可在国际上，如果川普一个是实现两个，一个就是贸易的保护主义，国际事务上相对的这个分裂嘛，就是说我不想再承担那么多责任了，我不管了，我跟你那个盟友。上一届大家也看到了，川普跟欧洲的朋友，尤其是跟他的北约和欧洲国家，其实有一些让欧洲人比较不舒服的一些言论。所以，如果以美国主导的二战之后的这个自由民主的国际社会秩序，现在越来越因为自己各自国家内政的需求和外交上的考量有调整的话，产生出国际关系上的这种国际秩序上的松动，而咄咄逼人往外走的这个中华帝国制度，美国在这个博弈中间，他的态度是不是坚定，他的专注力是不是在这儿，会让大家很紧张。那这个隐含的一个所有人的这半年都很关注的点，就是中国其实在默默地发展了很多他自己的外交的联盟，国家的这个联盟，所谓跟俄罗斯、伊朗、朝鲜，我节目里也反复说的所谓的这个邪恶四国同盟。当然我知道您很熟悉的就是《外交事务》杂志上，其实有很多学者在讨论，就是这种同盟的有效性和无效性是有多少？美国对民主到底要承担什么样的责任和坚持？然后在国际秩序上，他怎么处理跟盟友的关系？然后到底是去专注对抗中国，还是说就是发展一个更加强大的美国？我这又一堆问题扔出来了哈，也给大家做一个介绍，这是好，我为什么想请您说。我觉得您在国内的这个中国的模型和中国在世界上的野心，还有在这个野心过程中对博弈对抗中，美国一直承担的这个责任和他接下来要发挥的作用，我就搁好，在这儿，您可以切开自己说，我怕我忘了，我就先都一块儿说出好，来了。好，反正你随时提醒我，反正作哎，为一个对话，这样比较好。所以提醒我，欢迎观众参与倒是。啊，对对对，您刚才讲的这很对，就一个国家的内政和外交其实不是完全截然分开的。啊，有相关关系，但有所不同。啊，您刚才提到这个这个特朗普呢，曾经反复强调要盟国多出点钱，包括像韩国，包括像台湾这样不是盟友，但是也比较依靠美国的这样的一些国家或者是地区吧。
中国大陆同朋友可能不愿意认为台湾是国家，那么地区吧，啊、这些地方呢，要他们多出点钱啊，你得花钱给我一点来买我的保护，这个意思。这个呢，其实是特朗普对国内选民许诺的延伸，意思说呢，我们就省点钱，对吧？你看我们花那么多钱保护欧洲、保护日本、保护韩国什么什么，你们干嘛不让他们多出点钱？1%、2%、3%，诸如此类，要多出点钱。这个想法呢，就像我刚才说的，其实没错，也很迎合老百姓的心思，因为谁不想政府少花点钱，对不对？可能只有我们比较辛苦的、愿意吃苦的、辛苦的中国老百姓啊，对政府花钱不是很在意，觉得政府花钱觉得很荣耀，到非洲去建这个建那个，他很荣耀。建一个航母觉得很兴奋，对吧？美国老百姓不是这么想，美国老百姓就你花我的钱，我就觉得肉痛，对吧？大家想少花点钱，这个说法呢，其实是像我刚才说，很自然，也很正常，也很迎合人的心理。但是呢，它混淆了一个基本的概念。这个概念呢，其实美国这些所谓的呃专业人士哈，政府高官，包括特朗普在内，其实他心中是有数的。美国对外花费的钱，在我看来，经过我自己的估算，每一块钱都是回报非常丰厚的投资，而不是耗费。这和在国内做一些基础设施投资有点类似，它并不是花到什么像这个福利这个支票上去了，所谓养懒人去了，所谓这个让贪官污吏挥霍去了，不是这样。美国在国际安全上投资的每一块钱，回报都极其丰厚。为什么？因为美国引导了世界这个秩序，美国等于主宰了世界这个金融、贸易、法律各方面的秩序。就是说，在这方面，美国得到的隐性或者是可见的利润是非常高的，高到什么地步？就高到美国的盟友一块享受。就像那个以前的邓小平曾经据说过的哈，跟美国搞好关系都赚钱了，跟美国不搞好关系都赔本了，就这个道理。就你跟他一起走呢，大家一起赚钱，因为这制度对你有好处，所以这是个丰厚的投资。在这方面省钱其实是不必要的，也省不了多少。所以川普呢用这些口号来逼着盟友们多花点钱，当然有好处。作为美国人说，我觉得挺好的，让这些法国肥猫们，让这些德国肥猫们多出点钱，没什么坏处，对吧？他们干嘛不多出点呢？没有，他们也确实多出了。现在其实北约的盟国现在已经是2%的 GDP 都花在这个国防上了，已经很高了，相当不错。那么韩国、日本就不用说了。大家可能不知道，在日本美国有驻军，但日本、美国驻军基地的很多设施，包括很漂亮的高尔夫球场，我都去玩过的，这些东西全是日本政府免费提供的，所以日本给美国提供的更多，对吧？所以你看，川普不跟日本吵，为什么？日本其实很多，韩国呢不是很多，欧洲提的不是很多，那么现在也多，这个本身没有，这叫外交博弈，也没有什么。川普是不会这个说回美国的，而且美国国会为了怕这个特朗普总统哪一天心血来潮决定要退出北约，还专门通过一个法律，说你要想退出北约，必须经过国会同意，专门法律说根本不可能退出北约。这种他所谓的孤立主义是不可能存在，美国早就不是孤立主义了，美国这个人民的生活方式、经济形态已经不可能再回到孤立主义形态。而且说老实话，美国立国以后，孤立主义只是说说而已，只指某一方面。美国是个贸易立国的国家，从来都是跟全世界贸易、全世界来往，从来就没有孤立过。他所谓的孤立就是呢，你们打仗，你们打你们的，我不干预，我自己对，保护自己家园。这个想法很聪明啊，这也很难说是孤立主义，这只不过是个外交政策决定。但是呢，合适时候我还是要进来，比如一战、二战，对吧？还是要进来，冷战也是一样。一战、二战、冷战，美国都是不太愿意参与，但没办法都参与了，对吧？都是这样。那么讲中华博弈，这个话题就大了，对吧？这个我专门写了，不是1本还是3本书，是3本书。也写了一大堆文章，不知道有几个人看。但是问题就是，这是很重要一个问题。那么在讲这个之前呢，我倒是再评论一句，就是说你刚刚讲的就是美国这个外交上。政府是不是可以做得更多啊？比对更多，这是事实。美国总统根据宪法在外交上那个就是要随机行事这个权利更大，就要先斩后奏的权利更大。他可以做一些事情，不需要国会批准，也不需要选民同意，他可以做很多事情。在这一点上，美国总统是比较有权的。所以在外交政策上，具体的外交政策上，
未来4年或者至少未来2年嘛，中期选举之前，特朗普总统呢有可能会做一些事情让大家掉掉眼镜，比如说这个一些所谓外交突破，比如说跟北朝鲜、跟俄罗斯来些外交突破，做一些事情，比如说台湾问题上做一些事情，啊、这些是有可能的，这个可能会让大家掉一些眼镜，然后叫哇会这样，对吧？会震惊一下。那么这些事情做了以后，他的宗旨还是为了美国利益服务。我相信特朗普在他骨子里他是个美国人，而且我认为他是个 New Yorker，是纽约人。而且嗯，我更进一步认为，特朗普其实骨子里也是叫 Manhattan Liberal，是曼哈顿自由主义自由派。对你想想他的生活方式，他的形态，他生长环境什么环境？他跟那个肯塔基乡下那些农民其实不是一回事。他只是有时候呢，为了争取他们选票，要替他们喊一些口号，他不是那样人。所以在骨子里面，特朗普追求的呢，其实还是怎么样让他认为的美国更强大、更好。那么至于他对这个一些少数民族、对女性、对外国人的看法，那是他个人看法，每个人都会有自己的看法。这倒是我不是说替他怎么辩护，我的意思是说，孤立也好，不孤立也好，总之可能这个美国的决策机构最后还是要让这个政策比较平缓，比较平稳。虽然说总统在外交上确实有一些重大决定，但你想想，下一个总统还是可以改变他的。那么国会如果喜欢的话，还是可以 override，可以把它否决掉，还可以通过。因为美国还有法庭，虽然说这次很罕见的，美国的法庭啊和国会啊都在共和党名下占多数，对，但就像我这随便简单写了一下，美国的这个多数其实很微末的，很小的。大家都喜欢说特朗普这次取胜是大胜这个什么全胜，其实不是了，他只是有1.5%的多的选票而已。你想想看，只有1.5%的人多投了他的票，他就赢了，对吧？那么在国会里面也是，共和党的那个多数是非常微弱，在最高法院也是，比较微弱，就是5对3嘛，我5对4，或者说6对3，这么个微弱。更重要的一点，就像我提到的，你刚提到的文章里，我要在联合早报文章上提到的，就是美国这个政党专政从来没有很少超过4年的。通常只有2年，因为中期选举改变过来了，对吧？第二个呢，就是美国的政党跟中国是完全不可想象不一样的。中国的政党大家知道有一个所谓全党服从中央，下级服从上级，钢铁纪律。你如果一旦违背，你就得进监牢或怎么样。在美国没这回事儿。你共和党员随便可以骂那个川普，可以骂特朗普，民主党也可以随便骂拜登总统，随便骂，对吧？而且特朗普本人呢，就当过民主党、共和党、民主党、共和党当过几次，换来换去的。所以这个认为共和党掌权人多了就一定一党专政，这个想法可能有点中国化，就带中国特色的想法，这不符合美国的现实。Alright，那就回到这个中美竞争，中美竞争呢是个大话题。我的看法是经过我这么多年在那个苦苦的在做了一些工作，是对错不知道了，因为我们这些学者看世界也都是在自己一个角度在看，看到的可能也只是一个方向，所以要大家凑起来，要分工合作嘛，才能看得更准确一点。啊、那么我的看法是呢，这个中国现在的政治制度决定的，就所谓政治基因也好，或者它的政治逻辑也好，决定了这个中华人民共和国和美国呢，是一种用中国的老话说叫不共戴天。不共戴天的意思就是呢，两个人不可能平起平坐，嗯不可能共存，只有一个情况下可以共存，那就是一方很弱，不会挑战另外一方，嗯或者呢，两方在三观上、人生观、价值观、世界观上逐渐靠近，这种情况下可以平起平坐，就像美国跟欧盟、跟日本大家的共存，对吧？你也强我也强，你也富我也富，挺好。啊中国没有这个条件，因为中国的政治制度和美国格格不入，大家也知道，中国的一些政治观念、三观也跟美国格格不入。中国国家和老百姓的关系，领导和下级的关系，全党和中央的关系，在美国根本不合拍。那么现在中国也逐渐强大，利用了这个美国对它的这个贸易的机会啊，大家可能也知道，因为中国这个所谓改革开放以来快40年了，这改革开放当中，中国赚了很多钱，从世界赚了很多钱，这也是中国现在富裕的根本原因。我的估算大约是在6到8万亿美元就是赚的利润，就是在全世界贸易，这6到8万亿美元是很大一笔钱。
那这笔钱大家再仔细一看呢，90%不是少数啊，90%中国赚利润都从美国来的。就换句话说，美国由于各种各样的考虑，在30多年当中，让中国才跟自己的贸易当中赚了6到8万亿现金哦，就是美元的现金哦，这一大笔钱，对吧？那么从这个意义上说，中国现在跟美的关系很奇怪，怎么奇怪呢？一方面，就像我们刚才分析的，从政治制度上、意识形态上、价值观念上和这个追求上格格不入啊，两方格格不入，你想你的，我想我的，对吧？我的看法是中国是想恢复一种，像以前天下一统那种中华秩序那种世界帝国制度，而美国想的就是我们要各国平等啊，这个威斯法利亚这个制度就国际关系制度，这两个是格格不入的。但是中国作为一个国家，中国人民作为一个民族和美国人民真的是毫无根本利益冲突，这个大家可能也知道，我们真的没有利益冲突。不光没有利益冲突，我们还有很多利益上互补，就是你生产的是我想要的，我生产的是你想要的，不光互补，而且呢，互相之间老百姓两群老百姓之间关系其实还有点浪漫，因为中国人叫美国叫美国呀，漂亮国，对不对？漂亮国，对，对，而且美国人对中国也有很多很多的浪漫想法。美国人大部分美国人对中国人民可以毫无憎恨的意思，也毫无嫌弃。反过来，我相信也是一样。尽管现在你在中国做民意调查，号称是70%中国人不喜欢美国，中国民意调查有多少这个真实东西，咱们再说了，对吧？因为我也看过他怎么调查的，很多民意调查的选项都是一样的，就是你特别不喜欢美国，你比较不喜欢美国，你不喜欢美国，你选3个选一个，当然大家都选了，没什么别的选项，对吧？就就没真是这样。就没给提供一个你喜不喜欢美国的是的，选项是吗？对，就像他一个选项，你喜欢不喜欢大声节目？我非常非常喜欢，我很喜欢，我喜欢。那就3个选，对不对？那我们都喜欢了，那你就100%都喜欢，对吧？是这个意思。所以我想说的意思就是说，中美之间真的没有根本利害冲突，嗯，中美两国老百姓真的是完全可以非常好的合作下去，非常好互利。但是中美两国政府的看法不一样，对，政治的诉求不一样。这样呢，造成一个奇怪的现象，就是美国可以说是一心一意的帮到中国富强起来了，但是呢，中国现在把美国当做头号敌人，不是今天哦，中国官方来说，隐约的、明显的、强声的、低调的，总是把美国当做头号敌人，大家也知道这个，对吧？因为美国是亡我之心不死嘛，美国哪有亡中国这一说呀？美国最多的可能就是不感冒中国的政治制度，或者中国的意识形态，最多而已。哪有亡中国这一说？美国什么时候亡国？没有美国的援助，中国可能真的是亡国了。大家也知道，对不对？从门户开放政策1899年开始，一直到二战，甚至到冷战，到苏联想在中国使用核武器，哪一步不是美国救了中国？美国哪有亡国？所以这种口号是很可笑，但是呢很有影响力。那么换句话说，不好听的话就是一个强大的中国，一群非常辛苦努力的中国人民创造的财富，被用来反对中国人民自己的利益。因为中国人民的根本利益其实跟美国搞好关系，是跟美国和平相处，对吧？干嘛就把美国哪里是什么头号敌人呢？美国可能是中国有些领导们不喜欢的，但是呢，中国这些领导们呢又非常喜欢美国的物质待遇，又把孩子送到美国来上学，这自我就在矛盾，对吧？我换句话的意思说，中美之间并不是一定要打仗，一定要冷战热战，但是很不幸的是，由于这领导人们的分歧，造成中美之间现在其实如果不算冷战的话，也是准冷战，差不多就冷战了。这个是很遗憾的事情。但是呢，你要纵观人类历史吧，这样的情况在人类历史上其实很常见，就国际关系的竞争啊很常见，好的坏的竞争很常见。那么中华博弈也就是这个新的一轮吧，只不过这一轮呢就是影响会比较大，另外呢就是说可能意义比较深远。因为嗯，这一轮当中啊，如果美国赢了和中国赢了，所谓赢了哈，这个后果会大大不一样。我们可以简单的说吧，就是如果中美博弈哈，这场所谓新冷战也好，战略竞争也好，诸如此类的形容词都可以说一说。如果这场新冷战当中美国赢了，会是什么结局？大家可以想一想。美国赢了，可能我这么想，
可能中国共产党的执政地位呢受到损害。那么中国共产党是不是还能执政？不知道，对吧？可能是这样。但中华人民共和国作为一个国家，中国作为一个国家，中国老百姓作为一个民族，我不好意思可以跟大家分享一下我的看法，只会更好啊，中国会继续存在，中华民族甚至更强盛，中国老百姓可能更好一点，对吧？这是我的看法。但是如果中国所谓赢了，中华人民共和国赢了，中国能把自己的模式推广到世界上去，中国成为世界上主宰力量，美国变成老二，变老三，对吧？这样情况，那后果是怎么样？那后果不仅仅是美国的政治制度受到削弱，美国这个两党政治制度可能受到削弱，美国作为一个国家还能不能独立存在？美国人的生活方式还是这样？美国生活水平、生活水准是不是还这样？都有问题。就像你刚才说的这个，为什么这个中美之间有很多位差，有很多差别呢？那么有很多的中华人民共和国公民冒着千辛万苦，不惜一切，极其艰难，非常充满英雄主义的跑到美国来做非法移民。你听过有几个美国人跑到中国去做非法移民的？除了一些逃犯以外，我认识一些逃犯跑到美国去，跑中国去了，对吧？除此而外，你还有谁？那不就说明了问题了吗？那你为什么要和这个你天天想去的国家作对呢？这不就是问题了？但是遗憾的是，历史就是这样。我一边听一边一堆问题哈，我现在让您一个是我也在看评论区，其实嗯刚才关于川普的国际和外交政策，有一嗯些问题，我一会儿一起回答，请您。嗯，先好，追问一个问题，您其实在您的书里头讲了两个概念，我觉得对我们嗯哼，今天讨论很重要，一个就是中共的这个利益最大化，就是您所谓的叫做中共最优化。但是这个中共嗯哼，最优化，其实我们在中文语境下非常好理解，就是嗯哼，前提是您刚才也在说了，中共它是一个执政党，但是中嗯哼，共因为它控制这个中华人民共和国这个政体已经70多年了，所以当嗯哼，您说的时候和其实国际上讨论的时候，也是中共和中国已经没办法分了。但是这个国家它作为这个国家上的国民是很多很多很多年了。您刚才也提到，在民间其实中国民众和美国的模式也好，美国的利益也好，和美国民众也好是没有差异的。这个潜台词就有一个问题，就是中共的这个体制，它并不是以服务自己的国民为导向的。在这个前提下，就会出现这个问题，就是中国的这个制度模式，它发展的越好，其实负的是共产党这个执政党和他的这个少数的统治者和代理人，并不是中国人他的生活的状态会有改变。但是在您书里也讲了，就是有一个完整的体系，您可以快速的讲一下，就是为什么现在公共的，尤其是中文的这个洗脑和宣传和他们的洗脑宣传导致的这个公共讨论里面，经常把中国人的利益和中共的利益和中国的利益混在一起，然后就造成一个误解，就是美国人在跟中共的这个制度较劲，就是要阻止我们中国人过好日子。就是阻止中国人在世界上伟大复兴，而它的伟大复兴的前提又是中国这么多年都在受西方的欺负，中国人要富强起来了，中国要被世界尊重了，这中间有很多话语的这个 twist，您能不能把这个中共的利益、中共的制度和中国人的这个福祉它是不一样的，而美国人其实从来没有跟中国人校对这件事情，从来没跟中国人较劲这件事说清楚，可能我们就理解您在说为什么中国人和中国和中共这三个概念是不一样的，因为我觉得好多讨论，包括评论区有很多讨论也在搅和这几个事，可能我们作为政治学，如果是习惯了这个。不同的分界和概念就会很清楚，但是在公共讨论里，很多时候就掺和在一起说了。嗯哼，您先把这个说对。清楚，谢谢您。好，你问的很好，这真是一个非常重大而且很广泛的问题那么呢，我首先给自己书打个广告，请大家有空的翻翻这个书，也很便宜而且呢，我个人是其实把那个版税都捐掉了，所以我自己没有经济收入，
没有厉害动机，我只希望大家如果希望看看我这具体怎么啰啰嗦嗦的去分析这些问题的，可以去翻翻这些书，是很啰嗦，但是我想只有啰嗦一点，才能比较有说服力了，对吧？就对，听到这些翻译了，其实网上也有电子版，也有简体中文版也出来了，只不过只是在美国出的，因为国内中国大陆的出版社要想出版简体字本很难，而且出版商要求我删太多，删到最后就没东西了，哦。没法出了，您所以把是的。一会儿您把您书的所有的能够找到的，不管是买书的链接，还是还有您那个无私的分享的电子版，但这个出版社我呃，不会反对，反正有可以可以，电子版的，您都分享对，出来，我都会搁在我们的那个视好呀好呀，频底下和社区里面，大家就可以去读。只要 Google 一下就可以发现。我懂，那么我懂。回到你刚才那个问题，嗯就是所谓叫中共最优化、中国次优化这个概念呢，当然是我自己用书里的概念，想描述一下我自己的感想，就跟大家我的看法，就是说这是一个硬币的两面，就是说中国共产党执政中国这70多年，你不能不说哈，这个体制是相当有力，嗯非常有韧性，嗯也是非常精细化、非常有力也很强大的那么一种威权政体，或者说一党专政政体吧。它其实是非常有生命力的，大家不能不看到这一点。嗯你可能会不喜欢这个政体，或者非常崇拜的政体，不管你个人怎么想，这个政体的存在生存能力相当强大。它生存能力强大，就是我说的叫中共最优化。就作为一个威权政体来说，中国共产党和中华人民共和国这个政体啊，我称它为重新复苏的这个帝制政体了，所以秦汉政体，它是非常有力的，有力量，也非常有技巧、有办法，包括你刚才讲的这种宣教，就是各种各样的宣传工作和教育工作，所谓思想政治工作，也就所谓洗脑了。这些东西在一起的话呢，对中国的老百姓的影响力非常巨大，就大家内化了这套体系，它体系本身很有资源，也很有能力。那么体系内呢，也有很多能干的人，就是有一些中共的官员们也是很能干的人，我认识很多，我觉得他们作为个人都很有才能，也很有手段，也很有想法啊。那老百姓很内化，所以这个很强大，这就叫中共最优化。但是呢，一个硬币必须有两面，中共最优化的代价或者说基本条件就是中国的次优化，那就是说中国老百姓得不到他们应该得到的最大的好处。换句话说，中国老百姓啊，其实世界上可能工作时间最长、最辛苦，也最舍得下力气，也最能吃苦这么一个民族，而且是14亿，现在还有19%的全人类，20%全人类，这么一群人，他们的生活水准、生活标准、他们的幸福感或者幸福指数吧，或他们的自由度，或者就像中国很多学者说的，像著名的教授们，像清华的秦晖，这个人大的张明这些教授说的，就是他们作为人的尊严感，这种人格感，还包括像那个新东方的那个创始人叫什么来着，说的就是我们缺乏尊严，对吧？这些在这方面，俞敏洪。中国李敏洪对嗯他们就说中国老百姓没有尊严，活得没有尊严啊。就换句话说，中国的土话说不像人。为什么我们这么辛苦、这么努力、这么能干，规格不像人呢？这就是中国次优化。就你活着，让你活着，有时候呢还小乐一下，什么 KTV 去玩一玩呢，小酒喝一喝，小菜吃一吃，对吧？搞一搞，好像还挺自由的，也挺不错的。但是呢，你客观的比较起来，是个明显低于或顶多是世界平均数，甚至经常低于世界平均数这么情况。叫这两个相辅相成，只要中国共产党非常有能力，这些百姓就只能是啊，这个是没有办法，好像网络有点问题是吧？对，好像我看有点儿卡。就您说到那个只要中国共产党，然后我们就卡上了。您再把这段儿最重要的话再说一遍。好像掉了。没事儿，大家等一下，我们王老师好像掉线了，再回来没关系。
我们等一下，王老师他应该会回来，他掉线了。所以我说我们这个拉着学者来做直播，我也是一个新尝试。对，王老师掉线了，嗯，王老师掉线了，大家稍等啊。嗯，我其实觉得，这个其实这种直播的形式是非常适合我们这样交流的。一个是我们的观众其实一直都有一些问题，而且我们大声的很多节目的讨论和我们，这些直播的讨论，其实不外乎聊的都是这些问题。那么我发现王教授他其实是很善于做直播的，就是他可以持续的输出，而且这种直播的形式对他也是个新的尝试。是的，黄珊珊说不能提中共，哈哈哈。嗯，不至于，不至于，我们稍等一下，它有可能是网络的问题，大家稍安勿躁。嗯。好，不好意思，可是网络断了，好像是，好吧？对，掉了，大家都说没关系，而且这也是我觉得我啊，不，挺猛的，我你就敢把你你我把对我敢把学者就给直接拉直播来了，正好你也感受一下。对我不知道您对，能不能看见我们的那个聊天室后面的评论，您我别看也没看不见，关系，我但是来给您看，但但是我跟你说，这个可能我们评论这个中国政府的讲中国政府坏话了，这个网络就有问题了。是的，您开玩笑，刚一说中共，您刚一说中共，就掉了，您再把那段最对重要的话，我们再，OK，重说一对，遍。我刚才想说的就是中共的最优化，大家体会就是这个政府非常强大，也很有能力，这个体制里边有很多能干的人，就像我们刚才提到我们有些共同的朋友，其实都在体制内，他们其实很有才华，也很有办法，也很聪明，啊、然后他们对中国老百姓长期的教育，或者说你说洗脑了，或者所谓思想政治工作吧，确实有很大的效果。所以这个体制啊，在威权政体当中是相当有力量、相当有韧性的，也统治了70多年，而且是统治了中国这么个大国的方方面面这么长时间，确实很不容易。这叫最优化。这最优化的代价或者前提条件就是中国的次优化，也就是中国老百姓，不管他们多么辛苦、多么能吃苦、多么能干，他们享受的、得到的，所以作为人的尊严、作为生活水平、作为个人的满足感、幸福感，都是在世界平均线左右，或者经常低于世界平均线。以客观指标来衡量，按照我自己书里反复啰啰嗦嗦的这讲出来的所写的一样，以客观指标衡量，中国的这些指标都低于世界平均数，这很遗憾。就这么大个国家这么辛苦这么有力低于世界，而且美国和西方国家其实这么多年一直在支持中国，一直到最近几年前，大家还知道西方国家给中国大量的援助，就是无偿援助。嗯，一直到最近几年，日本更是非常非常多。是的。中国这些年在国外也提供了很多援助，确实是属于大傻逼，大家可能听说过多少钱。但中国的大傻逼基本上就是把西方给中国的又换可能还要多一点，还更多一点。所以完了，您这一提大傻逼，又又断了，同志们，我们发生了什么？王老师，挺好，我们这直播的状况太逗。得，同志们，我们一提到我们一提到我们一提到这个麻筋儿就又断了，这网是听得懂中文吗？王老师他在哪个地方啊？他是中国的这个电信服务已经到美国了吗？呃，大家都多提一些问题吧。我们对，刚才我看有一些问题，我现在排上哈。一个是，黄珊珊有问说，请问川普如何巩固日韩台非等亚太盟友？这个问题我会请
回答。嗯。还有这个 Hoshi Yumi 说，美国最高院几位保守派的大法官几周前也同意在封口费案上定罪川普，未来4年最高法院会起到什么作用？起到多少作用？还有这个常常提问，川普会为了美国经济利益出卖台湾吗？还有大家很多人都提到这个马可·卢比奥，嗯，好像又掉线了，是吧？王老师，就是您提到中国在又掉线，全球大大是大傻是是是逼的时候就又掉了，太逗了。我说您这用的是什么？您这用的是什么网络呀？我们被关注了，被关注了，没办法。不过 太逗 OK，了。大傻逼，我就 OK，我赶快把这快说完。那个，我刚才说的意思就是，西方的国家给中国很多援助，多少年来给了很多援助。就中国在国外的大傻逼啊，其实跟西方的援助比起来，其实也就是西方援助，大部分也就被用到这个对外大傻逼去了。换句话说，就是说西方国家对中国的崛起很有帮助。啊，然后呢，在中老百姓经过多方的这种政治思想工作，各种各样全方位的宣传轰炸，认为美国是不共戴天的仇敌，日本是不共戴天的仇敌。我们的好朋友是谁呢？是北朝鲜，是俄罗斯，是什么伊朗，叙利亚、伊拉克、伊朗，还有呢就是一些非洲国家，我们应该给他们钱。这个完全说老实话哈，不好意思说用句重话说，这叫人格分裂。对吧？一方面，大家想用的医疗设备、电信，包括大家现在用的网络、手机，都是从西方来的。那么呢，你可以痛骂西方，说实话，亡我之心不死。那么大家记得不记得？脑子里面想一想，从伊朗、俄罗斯、伊拉克、北朝鲜得到什么好处了没有？拿到什么好东西？除了泡菜，其实南朝鲜的泡菜、南韩的泡菜更好吃一点，对不对？那还有不知道有什么好处？那么这就是叫力量。什么力量呢？就是一个威权政体能做到这一步很不容易，他确实很有力量，能够力量强到什么地步，让大家脑子都分裂了，让大家还不当回事觉得很好。大家为这个所谓的荣耀，我们第几艘航母又下水了，我们给哪个非洲国家建了什么东西了啊？一带一路多么的了不起，大家很荣幸这个东西。不想想这个，实际上我们是庆贺自己的不幸呢，还是为自己的荣耀而高兴，都搞不清楚。这个叫把你的脑子给改变了，这是最强大的统治力量。所以这股力量是举世罕有的，世界上没有哪几个国家到那个地步，除了我们的最好朋友北朝鲜以外，我就看不出哪个国家能够做得更好。这就是共产党的力量，所以大家不能不看到这一点。但是说到中美关系，有人认为美国就是想把共产党给搞掉，所以对中国不好。两个错误，第一个错误，把共产党搞掉不见得对中国不好。根据我们刚才简单的分析，共产党如果真的跟别的政党一块竞争了，甚至下野怎么4年再回来，或者就不回来了，对中国来说是好还是坏，大家自己看，对吧？就不用说了。那么第二个错误呢，就是美国根本不想搞掉共产党。说老实话，大家可能认为美国不是思想推进民主吗？要把共产党都搞掉吗？错，美国从来没有想我用我一国的力量去改变一个大国的国内政治制度。大家可能问，那阿富汗是怎么回事呢？阿富汗怎么回事呢？伊拉克怎么回事呢？阿富汗、伊拉克可以说是美国犯了2个小错误，这2个小错误的代价如此巨大，美国又意识到了，还是我以前的政策是对的，就不要去管别人家里怎么组织。中国老百姓接受什么样的政府是中国老百姓的事情，对吧？这你的事情。但是有个前提，就是你跟我政治制度不一样，三观不一没有关系，甚至我还可以跟你做生意赚钱可以，但是你不能强大到要改变我，要来改变我的制度，要改变别人，你去干涉别人不行，你干涉我更不行。从这个意义上说，中美之间的麻烦或者冷战也好，是中国政府自己找的。换句话说，如果中国政府悄悄的，就像江泽民前总书记说的，这个闷声发大财哈，咱们也不闹也不折腾，发点小财，这个美国可以假装看不见。但是你要是发大财发到一定程度，很富裕了，
你又搞一个什么要改变世界，要来一个400年没有的大变局，要改变这又是这那的宏观要引领世界，这美国就有点小紧张了。嘿，你跟我不一样没关系，你在家里对你的孩子、老婆怎么态度，咱也可以忽略不计，你只要赚钱就好。但是你不要把这套搞到我这套来，要影响到我。这个是现在美国美中博弈的这个精髓所在。所以说，如果说我们华人听众朋友，还在认为中美冷战是美国想打压中国，或者是美国要消灭共产党来打压中国，所以我们要保护中国，要爱党爱国，保护共产党。这逻辑上有几个错误，咱就不用一一说了。一个重大的错误就是呢，混淆了中国政府和中国人民。中国人民常在，永远都在。中国政府换来换去，大家也知道，过去2000年换了多少政府，过去200年换了多少政府，过去70多年，在一个共产党的中华人民共和国框架上，高级领导人被清洗的又有多少？大家看看现在中国政府官方纪念的伟大领袖，从毛泽东一下跳到邓小平，那一下跳到现在的习主席，那中间那些都省掉了，对吧？这就是说我说话的意思，就是说把共产党领导下的中华人民共和国和中国等同起来，这是一个逻辑上的大错误。但这反映了中国政府对老百姓头脑控制的力量的强大。那么第二个大错误就是美国根本无意要叫中国人你应该怎么办。美国说你最多跟我学可以，我可以告诉你可以怎么办，你办不办是你的事情，我干嘛强迫你呢？美国没有这个意思。但是，一旦你牛到什么地步，牛到要改变我了，那我就不能不反应。我在反应过程当中，那可能就是一棍子打过去，你就可能伤及无辜。这无辜是谁呢？那可能中国老百姓的利益就受到伤害。就换句话说，那就像我在那个文章里说的，就成了一个不可能三角。中国要富强，和中国共产党、中华人民共和国的政治制度不改变，和中美关系友好，这三者不能兼顾。你自己选吧，想要哪个？想要哪两个？最多能两个，你想哪两个，对吧？自己去想。那么这个中国共产党本身，美国人对他就没有什么一定要把你消灭掉这个想法。你中国共产党执政不执政是老百姓、中国老百姓的事情，但是你不要来威胁我，你不要用裹挟了中国老百姓这么强大的力量。把它集中起来，来跟我对着干，在世上跟我找麻烦，到处找麻烦，那我就要反应。然后这个反应过程当中，很可能就会涉及到中国的富强这个目标。换句话说啊，中国的富强这个定义啊，有时候有问题。中国富强并不是老百姓生活一定就好起来，大家看到这一点。就最后关于这点，我再讲一个小故事，这是中国历史大家都知道的。中国古代一个国家叫秦国，大家知道，战国时代，对吧？秦国是一个被认为是偏远落后、一个比较蛮横的国家，大家都这么认为。秦国是虎狼之国，大家很不喜欢这个国家。大家当时的先进国家是在中华世界里面先进国家是谁呢？是楚国、齐国，对吧？这些国家还有原来的晋国，后来分成3国，韩赵魏。那么这些国家是好国家，是大家喜欢去的国家。秦国不好去，但秦国崛起了，强大了。那秦国人民是不是觉得很荣耀呢？秦国的强盛，秦国征服世界，是不是了不起、荣耀呢？错，秦国老百姓为秦国的崛起，为秦始皇统一中国付出的代价，那简直罄竹难书，那是非常的苦难。苦难到什么地步？秦王朝的王室本身，一个统治延续了将近几百年的一个非常巨大的王族本身，在秦朝统一全世界以后，达到强盛、荣耀顶点以后，仅仅10几年全部崩溃，整个王族10几万、20几万人口，大人小孩全部杀光，连秦朝皇族的姓嬴姓啊，就嬴政这个嬴，在中国都失传了。现在中国有姓嬴的吗？没有了，为什么？全杀光了。所以大家只看到所谓的荣耀，中国的强盛，我们的思想很牛，我们要代替美国领导世界，不想一想你在这当中命运是什么？你是成为一个享受到什么东西？你还只是一个炮灰，甚至比炮灰还不如，很可怜。所以这种宣教、这种人格分裂的价值观，就是中共最优化，我讲的就是中国统治力量强大的表现。他把人脑子都改变了，这改变到这个程度，我经常跟着美国学生说哈，在社会科学当中，你很难做实验，就是把一群人孤立起来，像老鼠一样做实验，很难做实验。但是今天的世界上有一群人，
在被做集体实验，这就是中国。呃，对社会科学家来，我们很高兴能够看到这个实验，但是其实代价很高。为什么？就是中国政府其实把占人类将近1/5的人口给他孤立起来，给他们特定的养料，就特定的信息，让他们不要想这个，只能想那个，让他们不能看这个，只能看那个。长期下去，这在我们看来啊，这就是一个试验，就试验在人大脑对人的 mind 对人的大脑进行这个试验。这个试验结果其实很恐怖的，你可以想一想，当这群人不断的接受这种想法以后，时间一长，一旦和其他国家来往的话，三观完全相反，完全不一，那会是什么情况？尤其这群人用现代科技武装起来，非常有力量，对吧？那是个什么情况？这很恐怖的。所以对社会科学家学者来说，像我们这样观察中国这个所谓的实验，觉得很有意思，可以看看人性啊，能够都被操控到什么程度啊？这个人能不能改变他的想法？通过给他喂料不同，给他信息不同，能改变想法，这很有意思，学理上很有意思，但现实中是很恐怖的。就这么多人，他们想的不一样，但是他们跟你有一样的技术，甚至比你技术还多，比你还更苦干，就是所谓叫卷嘛，卷起来比你厉害。年终无休哈，这个每天都干活，你说这个世界是什么样？这就是一个灾难性的未来，这就是为什么美国现在要和中国打所谓心理战，因为他觉得这样不行，这样的搞下去，我们这个日子没法过了，对吧？大家看到这一点。王老师，有一个就是刚才您说到的这个不可能三角模型，就是 impossible trinity，我把您的那段嗯话搁在那儿了。其实您想用这个经济学的这个蒙代尔，弗莱明这个数理模型，它其实是讨论经济问题的。它认定的是的。是一个国家不可能同时完成在3项都很有价值的这个对外经济政策目标，资本的自由输出，固定汇嗯率已经自由自主的、独立自主的货币政策3件这个目标上都实现的，要不然优嗯，化其一，要不然选2个，没有人能3个都选到。是。其实您是想嗯用这个模型来给大家讲，就是共产党现在说的这个既要又要还要。这件事嗯是不可能的。那么在国嗯际层面，您刚才说到，就是说有一个所谓中美之间的这个误区，但这个误区一会儿我会再请您反驳，因为其实这个误区是北大国际关系学院的那个著名的教授王继思，他是现在被中国认为是讨论中美关系的一把手了，就是他又是学是。术，又是这嗯个有学理的，好像一些公共表达的这个底气。他说的嗯是，美国现在认为中国是要来破坏和颠覆美国企图维护的世界秩嗯序，取代美国的霸嗯主地位。但中方是嗯反复否定这种战略企图的，而中嗯方对美国的最大怀疑是认为美国企图改变中国的政治制度。然后您刚嗯才其实也反复说了，其实美国人根本不在乎改变中国的政治制度。所以您说嗯在这样一个误区下面的这个就是这个不可能三角对内的话，其实中国不可能实现，中共富强制度不断的坚持持续下去。执政没有人能一直执政，老百姓的福祉也不可能一直被实现。然后在这两个嗯前提下，你还要让国际社会和美国对你友好，这3件事情是嗯不可能实现的。那么，嗯可是为什么王继思和中国的官方现在要把这个其实是制度层面的差异和您说的所谓三观的差异，是世界观、价值观、人生观的问题，是嗯这方面的差异，要把它微调到好像是两国舆论对对方的攻击，而且王继思最后的结论是说，中美关系的前途，是两国领导人，他这是不是一个在我想说的说白了吧，他是不是在舆论层面想划水？因为他知道川普就4年，先熬过川普4年，让美国一直持续西方这么多年，从1949年，您的书里也反复讲了，其实中国从1949年共产党建政以后，他们一直想在世界上有一个所谓实现这个中华帝国的野心，只不过刚开始毛泽东他们愚蠢不懂国家管理和治理，
后来邓小平想韬光养晦，后来一旦的他们，您认为节点是2008年、09年的这个奥运会，让中国领导人认为自己强大了，而习近平就把这个一个他个人要做毛泽东这样的中国帝王，二他要把他一直有的这个大一统和中共的这个中华帝国的梦想放在中共的这个政体下推向全世界。可是您书里还有一个论点，就是说其实西方这么多年是不愿意面对、懒得面对和有一些误判，包括美国的研究中国的学者有很多误判，所以其实是纵容了和放任了中共这样一个一直有野心的这么一个模式向世界推广。所以再回来说我的这两个问题，一个是您再解释一下这个不可能既要又要还要，不管是国际层面还是国内。二是如果我的第二个问题是，您刚才说了，中国的政体是老百姓自己的事情，可是如果在刚才的这种严格的洗脑、长期的这种欺骗和阴谋的手段下，还有他足够强大的控制了这么多社会资源的话，中国人是选择不了他们还想要什么制度的。那美国现在又说我主要是要维护我自己的国家利益和所谓的世界秩序，你跟着我走，你当小弟，你不跟着我走，你别影响我的利益就行。可是中国说我不会只当你的小弟，而我第一先欺压我中国人，然后我要拉着中国人到全世界去推行这个模式，所以怎么办呢？我们说回来用中文讨论，还是中国人怎么办呢？中国人的前途，您其实预测了中国有3到4种可能性的前途，怎么办呢？我这两个问题又搁在一起说了，但我觉得您就按您的逻辑往下好呀，走吧。好呀，您这后面这个问题是可以值得讨论个10个小时都应该都有可能是，没事儿，我继续讨论。们直对，播可以一直这个是进行下去，看您体力啊，不，那个在我对你刚才说的这些问题很好，我尽量的一给你尽量的争取回答一下。哎，您提到北大的王基思教授基思是多年老朋友，而且我同意你的说法，基思在中国国内的影响力很大，他也很低调，说实在话，相对来说比较低调。也比较这个，他英文很好，在中国、美国都有很多受众，都有很多听他的话。我的看法是其实呢，就像我刚才提到的，我们在中国体制内都有认识很多朋友、熟人，这些人都很有才华，而且很有见识、很有见地。他们是不是能够完整自由地表达自己，这是另外一回事情，我们也知道，对吧？他们是不是像我们这样可以无所忌讳，随便童言无忌，随便说，这个是另外一回事。所以他们能够说的和他私下说的可能不见得是完整的，不见得是一样的，对吧？这个是可以的。所以我觉得您刚才说的对，王基思他们之前那样的说法是有一种所谓要把事情说出来，但是呢又不能说毁坏了自己在体制的这个地位，这可以理解。我要是在他那个境地，可能还没有他这么敢说，这个实话那么他刚才说的，他说那个就是中美之间的问题是疑虑啦，是媒体问题了，这问题是显然是表象，这是个症状。根本的问题呢，就是我刚才说的，中国共产，就像您刚才也提到了，中国共产党从建政以来一直很正确，他并没有错。从他政党利益来说，从他政权利益来说，他一直把美国当作主要敌手，一点没有错。因为美国所代表的政治制度和三观呢，跟中共所代表的正好截然相反，那当然是最大敌人嘛。美国可以不管你，可以不料理，可以忽略你，但不代表他不是敌人，那一直都是敌人，也是中国共产党借此来动员老百姓的一大理由。你看，我们敌人要消灭我们，我们要动员起来，要集中的打，从大跃进也好，这些东西都是这样搞起来的，对吧？那么他们共产党没有错，他的判断是正确的，只不过我的问题就是我的那个不满的地方就是说，他是把一党、一个小集团甚至一个人的利益凌驾于全国之上，甚至凌驾全世界之上，这是问题所在。这说明他判断是对的，没有错的。他只不过这个判断呢，是代表了一小撮人的利益，代表了一种偏激的看法，代表了一个人的利益。从这个意义上说，他是对中国老百姓呢是一个英文叫 disservice， 这个很坏的服务，很差的一种服务，对吧？所以从这点上说，这个不可能三角就是说，他想既要又要还要，又要自己政权万古长青，要永远执政下去，对吧？又要呢这个中国能富强起来，让他有力量去改变世界，又要呢美国
跟他继续好，帮他继续富强起来。因为刚才说到的，没有美国西方的帮助，中国过去这几十年经济崛起根本就完全不可能的，对吧？这三个都要，这三个是不可能的，逻辑上是不可能的，所以只能有所取舍。我的理解是，他的取舍呢，最后结果就是什么呢？就是说，我的党的领导地位是不容讨论的，对吧？美国的友好关系呢，那友好不下去就算了，那么中国富强还是重要，因为没有中国的富强，他统治不下去。所以他认为改革开放这么多年，他认为他已经学到了够多的知识了。因为中国现在官方媒体经常说，我们已经有世界上最完整的工业体系，我们怎么样怎么样，我们可以跟你拼搏一下的。他可能最后牺牲的就是跟美国的友好关系，我觉得是这样或者说他不要牺牲吧，就是说可以舍弃一些，对吧？或者假装跟你说点好话，实际上是在做对，这是他70多年的一贯政策。那么中国怎么办？这个问题很大，我就简单的说几句。我就像你刚才说的，我也有一些预测，这个预测都是很有危险的了，大家都不是算命先生，对吧？谁也不知道将来会怎么样。但是呢，我们这个可以看到大致的走向有几条。您说的对，就是中国内生的和平的改变政治制度、改变三观，这个可能性其实不大啊，这个可能性不大，但不是没有可能。在什么情况下有可能呢？一个是中国政府执政呢，发生重大的失误，换句话说就是它的高层分裂，这是一种可能性。它的高层如果分裂，这是一种可行性，就是共产党变成两个党，这有一种可能性，或者变成更多的党，这有一种可能性。第二种呢，就是对外政策失误，这个可能性在我看来可能还更大一点，就是由于外来的因素造成它这个统治不下去了，必须要改革，必须要根本性的改革，甚至于革命。你回顾中国过去100多年历史外来影响总是决定性因素。虽然中国有些爱国主义者可能不反对的说法，为什么外国人确实是中国的命运过去100多年主要是外国主宰的，这是绝对的话而且我是一个华人嘛，我也知道这个说法可能让有些朋友不高兴，因为你想想，从中国共产党这个名字，它的官方信仰，它的旗帜，它现在用的一些技术，哪一个不是外国来的？中国内生有多少？确实很少。这从另外一个角度来看，其实也很让人悲凉，很悲伤。就中华民族这么多人，这么多年，几乎没有什么东西，真的没有东西可以主宰自己的命运，也更谈不上主宰世界命运。但是因为现在学到了一些东西，拿了一些东西，然后攒了一些钱，就认为我们这套没有东西的东西要去统治世界，这其实看起来很狂妄，但是很危险。这是西方一些人士担心的地方，就你根本就没什么东西，你要来统治我们，你不从我这学了一点东西吗？还有啥，对吧？但是这个过时的政治制度对那些领导人是好事情，最优化他们的生活，大家也知道，其实大家也能想象出，中国的所谓高干，所谓正国级、副国级、部长级以上领导人们，他们享受的生活在世界上那是绝顶豪华的，你钱都买不来的豪华，他干嘛要放弃？要是我也不愿意放弃。我要尽一切力量要维持下去，这很自然嘛，人性所在，对吧？那么你如果内生的和平变革很难，那么剩下的可能就是再犯像当年日本军阀犯的错误一样，来轰炸珍珠港。那么当然，中国政府我相信现在很聪明，他学到了这一点，绝对不能去捅美国这个马蜂窝，至少不能直接捅，或者至少现在不能捅，等到我们有100艘航母了，我们再去捅，对吧？当然100艘航母多少钱咱也不说了，很难做到的。他是这个想法，他想法就是，所以说邓小平说了嘛，要几十代人的努力嘛。我们习主席也说了，要经过几十代人的努力。这个几十代什么概念？孔夫子才是70多代以前的人，那就说我共产党要统治个2000年，你让我统治2000年，我要打败美国，我要富强下去。那这个当然是，这当然你也可能就是口号，就是说，哎，你老百姓听我的，我们要为了中华民族的强盛，为了我们中国人将来有一天称霸世界，你要听我的，我们要干个2000年。换句话说，中国称霸世界以后，对中国人是其实凄惨无比。想想当年的秦国，就知道了。中国如果真的有一天称霸世界，没有东西的东西你就称霸世界，你凭啥？你会有什么好处，对吧？那所以对外，但是呢，比较 tricky、比较吊诡的意思就是说，他可能对外不搞珍珠港攻击这种傻事情，但是他有可能会发现他不得不做些傻事情。这个
换句话说，就危机当中啊隐含的机会。如果中国政府所谓被迫或者觉得不得不做一些傻事情，这个看起来很傻，但对中国老百姓来说未必就是不好，不是件好事情。就所谓长痛不如短痛了，一下子过去了，这倒是有可能。所以在这一点上，就中美博弈就有很深的中国国内的意义。虽然说底线是美国人民，绝大部分美国人民根本就没有意义要去殖民中国、统治中国、影响中国、改变中国，没有这个意思。他们哪有那么个雄心壮志去改变中国干嘛？但是如果逼得迫不得已了，那想想二战，想想冷战，对吧？这个都是有可能的。所以，从这个意义上说，我们可以预计一下未来会怎么样，但是谁也不能就是说，算命讲的那么精确。所以大家如果有兴趣，可以看看我那些啰啰嗦嗦的文字，对吧？看看同意不同意。所以总之就是说，中国人的命运还是要中国人自己掌握。美国和西方所能做的，也最多就帮帮忙，或给你这个机会。美国和西方在过去40年当中已经给了中国人很多机会，中国社会已经变化很大很大。从某种方面说，我既同意的刚才那个关于中国老百姓被洗脑那个看法，也有点略微不同意。略微不同意就是说，中国人现在脑子其实已经相当西化了，包括体制内的这些精英。你如果有机会跟他们私聊的话，你会发现这些人想的跟你差不多，你我差不多。他们想要的东西，他们所害怕的东西，跟你我差不多。他们只是被迫跟着走，或者说呢变成第二习惯了，这么跟着走。所以我的乐观想法就是，其实啊，也只要1代到1代半人的时间，中国共产党洗脑洗几十年的结果，可以一下子被清洗掉，灰飞烟灭。中国社会现在已经很西方化，这就是西方社会过去40年给中国人帮忙，给中国人赋能赋权，让中国人去掌握自己的命运，已经做了很多了，条件其实相当成熟了。如果说今天中国人素质不够，不能搞西方那一套，那完全是骗人，对吧？中国人素质早就够了。中国的你想想，中国现在所有的社会心态，老百姓你想什么怎么做的，很清楚，和西方老百姓没什么太大根本区别。所不同的是，他们不敢说，或者不掌握信息。有些人是自己自欺欺人，有时被欺。一旦把信息拿出来，让他一个必要选择，中国人也是人，他们完全可以做自己最好的选择。我昨天给您就是我总结了一下儿这个您在《中华博弈》这个书里头给中国未来的4种可能性的一个预判，我就把它快速的梳理一下儿，然后我们给一些具体的问题，因为刚才观众好，有好多问题哈，我觉得您看好，时间一飞即逝，已经1个半小时了，但是没关系，我们再留半个小时来提问哈。而且其实现在直播室里人越来越多，我希望多留一会儿。您在书里头有预测4个可能性，但是其实比您刚才说的这些悲观，所以您刚才最后给了一个蛮乐观的一个结论。您说中国有对，可能的是，一个是退回这个秦汉威权政体，嗯哼，这是一种，就是您过这么多年中国的这个从秦之后维持的这个政体，其实从来没有变过。这就是我们民间经常说的是，中国从来都是一个秦制，就是一个皇权政治，它从来没有走出过现代民主文明哈。所以您说这是有可能的。二呢是回到毛泽东的革命政权模式，甚至硬化的威权主义、集权主义和军国主义政权。然后通过重塑和重新安排世界来自求生存。虽然毛这条道路是惨败的，但是中国如果现在统治了足够多的新技术、新财富，可以作为它的背景来提供新的信息和资源，还以更大的实力、更聪明的轨迹再去试一次。所以这个是您书里的预测，我们也看到了，其实这个是现在大家最担心的，就是习在执行毛的革命政权模式，但是他用一些新的策略在往外走。第三种，您说是中国有可能陷入内战和混乱，中共崩溃，然后或者面向的是德国和日本在2战的之后面对的这种凤凰涅槃，成为一个真正现代化的法治国家。也有可能成为一个拥有巨大的杀伤力核武器的失败国家，就是 failed country，对吧？您说第4种就是，中共治下的这个中华人民共和国，它又退回过去这么多年的韬光养晦，继续执行所谓务实和有选择的遵循西方秩序。
啊、嗯在国内抵制政治、社会意识形态的这种变革，压制国内的这种刚才您说的已经很西化了，接受了西方的精英对领导世界的渴求，然后继续维护共产党自己的这种发展致富和小心的投机取巧。这四嗯种，现在看来，刚才您把它归纳成了，两种，一个就是，美国人还是不太会去帮助中国改变政体，虽然这可能是很多期待中国改变政体走向民主自由的人听了不太高兴的话。可是你也说了，中国的前途还是要靠中国人。那么现在如果刚才说回来，就是您说现在最有可能我们面对的是哪种情况？然后在现在这种面对的情况下，刚才有好多观众提问，就顺手就顺便就到这个地方吧。就好吧，是您先回答，美国现在政界对于嗯中共的野心也好，它的有可能面对的这几种的这种形态 scenario，他们现在是个嗯什么判断？然后这个判嗯断对接下来的川普马上礼拜一开始上台以后，他会对嗯中国的态度有什么变化？我们都知道，他请了他请了习近平来参加他的出席上任典礼，中嗯国也难得的派出了副主席、副书记这个副书记没有副主席副主席没有副主席，韩正来参加这个就职典礼，这已经是有史以来的高规格。那么会不会嗯进入王继思给大家画好的这个路，就是两国领导人先开开心心的，然后让嗯中国人或者继续在中共的这套模式，或者缩嗯回到，呃，国内还是很弱，但是国际上他给嗯自己相对一个友好空间呢？我又把一堆问题嗯。扔给您了，您就回答。好，非常简单，非常快的回答你这个问题，因为我也期待这个观众直接提问，或者你帮他们提问，我帮他们提更问，多的问题。对，好，那么我的看法是呢，美国对中国政治的看法是，其实几十年来根本上没有变化，就这个党代表的政治呢，跟咱们三观不合，不合我的胃口。咱不希望他在这边搞一个中国共产党，不希望这一套。但是呢，如果他不挑战我，也没有能力挑战我，甚至还可以帮我的忙，还可以卖给我点便宜产品，挺好啊。他们就做生意呗，让我赚点钱。我到中国去，美国人到中国去成大爷一样的。美国有很多好处，为什么不呢？对不？大家嫌我对不对？他没有一定要改变中国想法，现在也没有。但是，如果你因为这个竞争关系造成美国说我必须要认真对付你了，顺便把你这个党给收拾了，这都是有可能的估计是很可能将来结局有可能就是这样，就是因为在中美对抗的大环境下，这个共产党为了自己的一党私利，裹挟了中国的这么强大的力量跟美国作对，作对到一定程度，一个擦枪走火，一个什么偶然事件，可能中国不会去轰炸珍珠港干这种蠢事儿，但是呢，类似的事情发生了以后，造成不可收拾局面，那美国就要我要全力以赴对抗，不惜牺牲跟对抗，顺便收拾你这个党，这有可能，这个倒是有可能的。所以，中国共产党很聪明，像王岐山这种比较多的话，给出现好主意的话，他们肯定要尽量避免这个，不要这么做，对吧？所以韩正来那个祝贺啦，大家通电话啦，讲好话啦，甚至让点步啦，你不就是要钱嘛？中国人的钱我掌着嘛，我花也没有人管我，就多花一点钱给你的好处啦，或者忍辱负重啦，韬光养晦一下，他们可以做到的。那么，我觉得川普邀请习近平来参加他的就职典礼，到他现在韩正来了也不错了，对吧？这很像您刚才讲的是，也是创纪录了，这挺好的。川普不管你同意不同意他的些言论的，他其实并不是他的提议当中并不都是坏的。比如他希望要在美国国内让国会议员有任期制，就是任期限制，这就很好啊。他如果能办成这一点，那我非常赞佩，非常钦佩他。那么在国际关系当中，他可能就是说来一个，就是我也跟你学，你不是说好听的吗？我也说好听的，你会做好姿态，我也做好姿态，在底下我照样踢你，对吧？这可能也是他的一些想法，我们不知道了，我们要看下去。从他内阁任命和他的一贯举措来看，他是不可能就是跟这个中国那个这个现在领导人们变成真正的朋友的。你看看他内阁任命就知道了，不大可能的。但是他邀请他参加典礼，邀请韩正来，咱们哥们儿好听话说一说。他的认为是，或者说他手下有很多模式这么认为，
你中国人会搞这一套，讲的好听，做的难看，我也会啊，对不对？用美国人话叫，我可以一边走路一边吹口哨，两个都可以做，对不对？他也是这样，所以这个东西大家不要看太重。韩正来参加也不参加也好，见面不见面也好，甚至于习近平跟川普在会面，大家聊得跟哥们儿是很好，都没关系啊，挺好的。这叫说的好听，做的难看，这样可以做，对吧？你要知道，川普也讲过很多难听话，比如说什么中国病毒啦，什么这共产党病毒啦，什么这个是比珍珠港还严重的打击了，做这你要听他一时的言论的话，你会觉得这末日到了，其实没有那么严重，所以我觉得这是象征性的。嗯，OK，我们看看还有什么具体问题。明白，也就是快速总结一下，就是您说的是啊，因为刚才其实好几个朋友都在问了，刚才我的问题也是这个，那我就具体来从上往下来提问吧。啊，大家可好，以持续的来问问题哈，我们有一些老嗯观众，有些会员都进来了，啊，而且嗯，我们的观众都是系统的读学术的书的，所以这个好啊，好好。比如说这个黄珊珊，观众黄珊珊就问说：“请问川普如何巩固日韩台、菲律宾等亚太盟友？”如何巩固啊？我觉得特朗普政府吧，就新政府特朗普政府吧，和日本的矛盾应该不大，和韩国的矛盾其实也不大。台湾问题呢，他还在打牌，这个在我看来哈，不要听他说什么，要看他做什么，要看美军和台军之间做些什么，也要看台湾自己做些什么。我个人不觉得，不存在一个所谓抛弃台湾的问题。也不存在把台湾送给中国的问题。台湾也不是美国的，他能送给谁，对吧？这个问题，菲律宾呢，我觉得美国在进一步深化跟菲律宾军队的合作，然后呢，因为美国跟菲律宾之间有个安全条约，美国有义务的，所以这个也是可以期待的。我不觉得这个特朗普会把这个菲律宾所谓让给中国，在南海问题上让给中国。南海是一个火药桶，大家也知道。而且是很可能是未来中美之间发生这个交火的一个起点所在。那么我倒是觉得观众朋友倒是可以关注一下特朗普政府在对这个北朝鲜这个态度上可能有些新意，可能有些令人惊讶的动作，可能有些新意，我们拭目以待。有可能会是什么样的？因为特朗普上一次他就跑到这个板门店跟这个对，金正恩勾肩搭背的哈，所以其实嗯哼，有很多担忧，认为他会嗯。继续去向这种 strongman 示好。嗯哼，他可能这次他要做什么，对北朝鲜做什么，我们还不知道了。但我觉得可能这次可能会更加有内容一点，上次有点虚了，上次有点表演性的。但是上次的表演性产生很重要的后果，这个后果我后来专门写了一篇文章分析过。这个后果的结果就是让中国边界上现在有了第四个核大国，一个核国家，是，对中国国家安全其实很大的威胁。因为换句话说，老实的话，北朝鲜的核武器对谁威胁最大？对南朝鲜，对韩国，也是对中国，中国，对吧？对美国那够不上的了。那么远，所以，搞到最后实际上是中国在东北亚的行为自由受到更大的限制，而且中国的国家安全、老百姓的安全受到更大的威胁。嗯，因为中国实际上唯一的国家，有4个国家是核大国，在边界上，没有美其他国家是这样，对不对？对。这个罕见的，这是中国政府外交政策的一个巨大失败。对，我之前节目里也介绍过，就您作为成嗯员的那个 Foreign Affairs 这个 CFR，他们有一个作者也嗯嗯讲过，就是其实嗯这些年朝鲜在完全走了一条独立于中国之外的路，而且是，它是在默默的在越来越远离中国。当然，它跟俄罗嗯嗯斯还是勾肩搭背，但是它从认知上有可能会快速脱离中国而加入美国的对同盟。对，也不一定加入美国的同盟，但也有人分析会甚至说他会跟美国做一个交易，就是我把我的核实力让出来，然后是，我进你的阵营，然后我发展自己的国家经济。对您觉得这是有可能对，的，是吗？当然是有可能，而且可能性很大。就说到这个联盟问题，大家可能知道，中国有跟那个伊朗啊、跟俄罗斯啊、跟这些国家好像搞什么这个联盟关系，搞得还不错，是吧？我的看法是，国际关系里面有这个说法，就什么样的国家之间可以结盟，什么样的国家可以不结盟，结盟情况，这个专制政权、威权政权之间那个结盟啊，从来都是不长久的，而且叫
叫临时性的，就为了利益的婚姻，不长久的。为什么？他三观不同啊。就像你谈恋爱、结婚一样，你如果三观不同，你在一起，不管是怎么样原因，很难说是很融洽的，很难说好的。因为根据定义上来说，威权政权啊，都想独揽天下，对吧？一统号令，他怎么可能有同僚呢？所以，就像希特勒当年跟墨索里尼，最后墨索里尼就不是同僚，墨索里尼只是个小弟，对吧？那么当年的法西斯日本跟希特勒德国，他们之间说是结盟了，他们根本就不互相配合。因为互相配合的话，日本人就不会去炸珍珠港，应该进攻俄罗斯、进攻西伯利亚才对，对不对？他们根本就没配合。所以说，我是觉得对这个问题上，大家可能不要太悲观，可能花了巨量的财富，中国最后买来是一个恨自己的俄罗斯。中国这么几十年，其实买了一个对自己其实很不友好的北朝鲜，就是个例子。北朝鲜对中国其实很不友好，而且金正恩，我是亲耳所听到，朝鲜在联合国的外交代表私下，我是亲耳所听到的，这不是什么秘密了。跟美国外交官就说，我们最大的敌人，你知道是谁？不是你们，而是北京。他们也知道，因为北京对他的这个政权的影响力，危险很大，所以中国花了这么多钱，经营几十年，不惜跟其他国家作对，结果在自己边境上弄了一个核大国，然后呢，在平壤几乎没有自己代理人。你在平壤能数出一个亲中的人了吗？数不出来。一旦有一个出来，就干掉了，没有了。所以他们之间，而且你说朝鲜配合中国外交配合什么了？除了在联合国喊喊口号以外，你还能配合什么？一点也没配合过啊，经常作对，经常找麻烦。而中国老百姓在朝鲜受到的待遇，比许多在所有受待遇都惨的很多。朝鲜边防军用机枪把中国居民给打死，中国报都不报道，对吧？这个就是这样的情况，所以这个就是典型的说明了我们这个中国人民的利益和我们这个中国政府的利益，其实很大程度上是背离的。嗯。正好有两个相关问题，我就一起问了。嗯还是有应该您刚才提到台湾了，就有观众嗯问，刚才我看到，但我读不出 ID 了。就是有问，就是说台湾问题，美国会不嗯会，就放弃台湾呢？就是这个常常提问，川普会为了美国经济利益出卖台湾吗？这是嗯一个问题。然后还有一个观众，我把它读出来，您一起问，一起回答。嗯有一个叫 嗯 Jeanette，是我们的朋友，我们的会员说，如果川普得到了格陵兰岛，对中国夺取台湾的合法性是否会有影响？嗯大家还是都在会。关心台湾啊，您对，第二个问题，简单回答是会。如果美国真的出兵占领格陵兰了，那就把自己的道义地位给毁了。那么，那中国也可以说，哎，我也可以出兵占领这个台湾，我也出兵可以占领所有南海群岛，我出兵可以占领这个琉球群岛，也就是这个冲绳。对，为什么不啊？你可以美国这么做，我可以做。我可以这么说吧，我可以相当有信心的认为，美国不会出兵占领克陵兰。如果要出了，那就说明我的判断是完全失误。那有可能太阳从西边出来了，这也可能啊，不见地球翻过来了，也可能，可能性不大。所以真是的，美国如果出兵占领格陵兰了，那么对中国出兵占领台湾确实是一个道义上的一个借口。那么关于美国会不会出卖台湾为了经济利益，我的基本看法是：一，台湾不是美国的，美国没有理由、没有权利去出卖什么台湾。台湾人的命运在掌握台湾人民手上。台湾有2000多万，也是跟中国一样非常能干、非常能够辛苦的这些人，非常有创造力。因为台湾的制度文化比较开放、比较自由嘛，台湾的创造力远远比大陆强，是吧？台湾的力量很大，台湾人民完全有能力自卫，只要他想自卫的话，完全可以自卫，没有人能够吞下台湾。这是我的看法。当然，你如果自己自我分裂，自我投降，迷失在所谓大中华迷思当中，那是你的错，那是你自倒霉。美国不会出来，但是美国会不会因为台湾问题，因为跟中国作对，跟中国竞争，在台湾问题上所谓打牌，用英文讲 leveraging，就是说利用这个台湾做一些东西，完全可能，没有什么可错的。我要是美国决策者，我觉得这有什么可错的？我是为了大棋局做个小棋局变动，这也可能。至于出卖台湾不可能，台湾要想避免成为牺牲品，成为战场，或者被中华人民共和国吞掉，台湾人民唯一可做的事情，唯一能够掌握的只有2件事情，一件事情就是站队立场，就站队哪一边；第二件事情就是你要自强，
自强不是说你有钱，而是要让自己武装到牙齿，谁来咬你一口都受不了，你就行了，你就会安全了。像欧洲的瑞士，像这个亚洲的韩国，像亚洲的新加坡一样，你要把自己弄得人家咬不动你就可以了，或者咬你的话不值得，这就可以了。那么剩下的只能看运气了。美国不存在出卖台湾的问题。有一个还是这个 follow up 的问题哈，这个叫嗯用户叫 UN1483，他说想请问王教授，川普对台湾的认嗯知和规划是怎么样的呢？他领导的新政府在台湾问题上可能会有怎样的作为呢？这就是更具体嗯的。还有一个相嗯关的问题，就讨论到他的这个新的国务卿卢比奥，马可卢比奥。有两个嗯观众问，一个是说他嗯本身这个卢比奥是拉丁背景的嘛，是西语的嘛，那他能在外交嗯层面嗯懂得欧洲和亚洲事务吗？这个问题来自西南偏南。嗯您把这两个问题一起说吧，嗯，回答，谢谢。好的，美国在台湾上，对，特朗普总统对台湾问题的认知是怎样的？说老实话，我不知道，我也没跟他聊过。我最近见到他老久，虽然说我们一个学校毕业的，但他比我早了好多年，对吧？我不知道他是啊，想什么你们都是优啊、判的，是不是啊？但是我的您是看法是，对对。他优判，对对，他在台湾问题上的认知怎么样？在我看来哈，不重要，重要的是美国两党一致的对中国政策是什么样，我觉得很明嗯确。这个东嗯西大家不用太担心太多，一时的讨论大家可以窃窃私议或者各种各样的过于解读都是可以，但是不是很重要。我觉得川普对台湾的看法跟美国主流政客们、领导人们、官员们对台湾的看法大致差不多。台湾是个民主国家，台湾比较成功，台湾人很友好，台湾跟中国大陆对立，台湾可能是一张整个中美竞争当中的一个有用的 leverage，一个棋牌，嗯一个资产，或者是个负担都可以。这个是一个重大因素，这都可以考虑。台湾要自己自强，我觉得这个两党的看法差不多是一致的。嗯，那么你刚讲的那个Marco Rubio，就那个新的国务卿，对。会不会了解欧洲或者亚洲，只了解亚洲只了解拉美，这个大家不用担心。根据我对他的了解，我的观察，我觉得他是第一坚决反共，因为他是古巴人的后裔，对吧？他对。知道这些东西，坚决反共。第二，他也有意识形态上跟中国共产党对立的这一面非常强，包括人权。包括这方面他也很强。这个不要把美国人都认为是只算钱的人，他其实还有一些想不算钱的，要算这个。第三，他对世界事物的了解远远高于普通的老百姓、普通美国人，所以不太存在他对欧洲不了解或对亚洲不了解，我不认为是这样。所以中美之间哈，就像我这点上，我跟刚才说的老朋友基斯王基斯有点不同的地方，可能他没有说清楚，就或者不好说清楚。不同地方就是说，我觉得中美之间的意识形态上，这个不对，不是王基斯，是袁学通，清对华大学袁学通，对，对。他也是老朋友，好朋友。我跟他不同地方就是，我认为中美之间不仅仅是这个利益上和力量上的分歧，我觉得中间有很大的意识形态上的分歧，而且川普第二任期中美意识形态分歧将继续，只不过侧重点可能不一样。所以，Marco Rubio 这些人，他代表的是对中国共产党意识形态的完全不认同，对吧？他跟侧重点不一样，可能不一定同样的强调什么新疆啦、香港啦这些人权啦什么的东西，但他强调的另外的一些东西很重要，比如共产主义啦，还有就是这个跟这个独裁者的关系啦，一样的，还是一类。说到底，就是中美三观的不同是两党共有的，并不是说哪一党哪一个人的看法啊。所以我老朋友袁学通老袁这个分析就是说，从国家力量利益上分析认为中美之间没有打冷战，因为没有意识形态冲突这个说法我觉得是不正确的。因为什么？中美之间其实有很深的意识形态，大家不要小看美国这个国家虽然是很重利益、很算计，确实没错，也是美国立国资本的商业立国资本，但是美国重视价值观，重视意识形态，不比任何国家弱，甚至比很多国家还强。我在书里也写了很多例子，美国为了所谓的观念，为了价值，有时候是不惜一切，不惜血流血。你说美国在二战期间为什么支持中国，不支持日本？而当时美国和日本的贸易比美国跟中国的贸易要大很多很多，那为什么会这样？这说明美国其实是这个国家是以观念立国。我和我都知道，我们在这个国家生活，你知道，这个国家对自己觉得很骄傲的地方，就是我们美国人从世界各地来，为什么团结在一起？
我们有共同的观念，有共同价值观，一条共同理念，为这个美国人是不惜牺牲的。所以这个老严，我觉得要么他不敢说，或者不好说，要么他就是忽略了。老严就是沉到他那个我现实主义分析当中，忘掉这条了。对，我帮您正好把这个研学通的这个靶子竖起来哈。其实研学通没有没有没有，没有，我来说，不能打他，不能打他。对，因为您的文章里也提到了，这也是我今天想邀请您上节目的一个原因，就是我其实看到严学通在《外交政策》杂志上写的那篇文章了，他是用英文写的，啊、是去年的12月20号的那期，它英文就叫做 "Why China Isn't Scared of Trump"，就是为什么中国不怕 Trump。然后我看了这篇文章，我本来想讲，我在我那个外媒看中国，后来我就放弃了。为什么呢？他的逻辑就是中国看透了川普，川普过去这些年实现的一个是贸易保护主义，一个是全面的务实立场。中国已经充分准备好了，而且中国在这么多年，不管是在经济上，也是有足够的实力对抗了，而且中国。看透了，川普好像在第二个任期对中国采取更强烈的经济保护主义，虽然他可能会对中国采取征税啊、限制投资啊、限制中国资本入美国股市啊、减少美国的留学生数量啊，但是这些决策，中国都已经准备好了。所以，而且北京会采取反制措施，认为美国在很多原材料啊、零件呐、各方面啊都会更加依赖中国。我当时看到，而且他还说了，就是如果川普对北京增加军事压力的话，虽然是像马可·卢比奥这些，包括国防部长这个皮特·海格塞斯都是认为对中国采取强硬立场的反共立场主义者，但是中国也会加大台海军事来回答美国的挑衅的。就我看了严学通这些表述以后，我就替这些中国的精英学者不值。其实严学通在清华，他在清华接受国内媒体采访的时候，他向中国公众去做常识普及的时候，他是非常说人话的，就是他的学养是足够的。但是他就又无意的去迎合了几件事情，一个就是这个中国的所谓的这个大国。骄傲的这套逻辑，这个是习近平自己很喜欢的。二是他把美国完全想成了一个商人和经济交易。您刚才提到一点特别对，像马可·卢比奥，他是来自古巴的2代移民，他对共产主义的深恶痛绝，那是在皮肤里的。而且您刚才也提到美国的国民的价值观，好多人有点担心，正好评论里我也提了一个，就一个观众就说如果在台海战争中，如果习近平就要疯狂的去打一下台湾，您刚才也说了，有可能有一些让大家惊讶的一些军事行动。如果习近平要打台湾，美国是很谨慎不出兵的话，就面临着好像台湾失去了美国的军事支援。您觉得像这样的情况可能出现吗？就是像卢比奥这些极度反共，但是他们不一定非常了解中国情况的这些人，他们会怎么去建议川普呢？好啊。首先讲讲老严啊，老严是多年老朋友，真的是老朋友了。而且老严他分析问题呢还比较一贯，他一是贯而治，他不是墙头草，见风就吹。在这点上，王岐之也是这样，他们就比较一贯，坚持自己的分析，坚持自己的学养。我跟他这篇文章的小的这个评论，就是说，他没有涉及到这个很重要，在我看来很重要的这个价值观问题、意识形态问题。他光讲，就像你讲的，商人是算计力量啊、利益啊，这个当然无可厚非，但是并不充分。从这样说，那么他在国内的演讲我也看了一些，我跟他当然以前也很聊过，我知道他的一些看法。他是个就是说还是讲他自己认为真话的人，他并不说那个。但是你要写文章嘛，要发表出来呢，可能要有自己的考量。所以我们也不能在这里就是在他没有发言权的情况下，我们给他攻击他太多也不好。没有没有没有，我但是我就说，其实很喜在我欢，对，我其实很喜欢严他学通的，们是对，他们是在国内算是很受尊重，也很有是的，影响的这个学者。是的，但是呢，他们这种分析的观点可能对，有一种误导的可能。不光是误导别人，也误导自己。因为如果中央领导我们看他这东西看多了话，就觉得哦是这样子的，那可能做的可能就有点问题了，对吧？就对，会有些偏颇。是的，那么回到台湾，啊、呃，老严王基思在台湾上讲的不是特别多，但是老严讲过很多，大家可以自己去查，他讲了很多台湾的问题。那么我的看法是现在中国解放军如果要对台湾用武，
就用武力来攻占台湾的话，至少在可见的未来吧，至少在5年甚至于7、8年这个可见的未来的话，绝非易事，很困难的。美国干预不干预其实不是特别关键，就是说你要把台湾打下来，那需要很多很多的力量，对吧？当然你可以说我用封锁的办法，我用骚扰的办法，让你台湾这个就是说无法生活，对吧？痛不欲生，这个办法有没有可能？有可能。那后果怎么样？那大家也可以想一想，脑补一下。说美国一定干预，可能不见得准确；说美国绝对不干预，也不见得准确。我建议大家可以考虑一下1949年到1950年美国在韩国的态度就很有意思。1949年底，美国驻韩国的最高军事长官给国务院发了一个长电报，问题就很简单，就是一个问题，就是我们为什么还驻扎在这里？这个国家什么都没有，除了什么山地，除了泡菜，啥都没有。它不叫泡菜了，它叫腐烂的蔬菜，对吧？除了这个以外，什么都没有，我们干嘛在这里待着？所以美国说啊，可以不待了。所以美国国务卿就画了一条线，把韩国排除在外。说我们美国就防这条线就可以了，韩国排除在外。OK，几个月以后，北朝鲜进攻了。那再过几天以后，美国全力反击。所以大家不要忘了这个，美国人民、美国政府为观念而战的决心啊，是极其深厚。这就是一个观念的国家。美国是世界的缩小版，这个缩小版是建立一套理念上的。我们不想共享一个宗教，我们也不想共享一个肤色、一个颜色的皮肤，我们也不想不是吃一样的饭菜，我们也不说一样的语言，实际上，但是团结在一起，而且团结的很好。200多年了，大家都说美国很快就要崩溃了。关于美国要崩溃的书写了很多很多，美国人自己写了很多，而且很多是畅销书。Guess what？美国没有崩溃，还混下来了。这就说明什么？这观念的力量、价值力量。如果忽视这一点，就犯大错误。就台湾问题也一样，解放军可能明天进攻台湾，说不定半个月以后把台湾给拿下来了。然后呢，大家想过没有？就像我曾经和一个中国挺高的军官聊天的时候，他说过，他说我们现在南海要把美国航母打掉很容易的。我说是很容易，但你想过没有？你打掉了一个美国航母，5000个美国兵死了，会是最后然后怎么办？他傻了，然后怎么办？对啊，这个问题是这样。所以台湾最大的安全不在于美国一定或者不一定来出兵帮忙，台湾最大的安全在于你掌握自己的命运，把自己弄得像个铁豆一样，摇起来不容易，把自己和正确立场站在一起，在国际关系当中，在那个地缘政治战略当中站在正确场面上，你就没问题。要是这2个搞错了，再加上自己内部自呛，自己给自己划刀子，那就另外一回事了。嗯。再问一个问题哈，我们其实直播时间快到了，但嗯，是还有几个问题我想把它问完，辛苦您了，辛苦您了。哎，没事好，没事。这个来自观众齐，他说想请问，王教授如何看待马嗯。斯克对川普的影响力，会影响到川普政府的对中政策吗？啊，这个问题简单的回答是，现在看来马斯克很有影响力，因为他在川普的这个竞选当中投资很大，而且川普总统特朗普们，不管你怎么看待这个人吧，他有一点对自己哥们儿还是很照顾，他对自己的他相信的朋友他很照顾，他愿意听话，对吧？愿意听，所以现在看来马斯克很有影响力，跟他关系很密切，他们俩有许多观念很相符，马斯克从中呢也可以得到很多好的实在的利益。因为大家知道马斯克的产业有很大一块是靠联邦政府活着，包括特斯拉很成功，也靠联邦政府的补贴，也靠世界各国政府的补贴，所以这个是这样。但是呢，我对美国体制的了解让我有这么个想法，或者说信心吧。一个单独的个人，包括像马斯克这样的人，掌握很多资源，也很愿意说，跟总统关系这么近，他的影响力毕竟有限。这是我的看法。而且马斯克现在有人各种各样的说法，说他因为特斯拉在上海一个那个大工厂，在中国卖得很好，他有很多中国利益，这影响他对中国的看法，也影响了拜登川普总统对中国政策等等等等各种各样的说法都有。我的看法是不是那么简单？他一定是有自己的利益，这没有错。在美国，每个人都有自己的利益，每个集团有自己的利益，大家就博弈嘛。我对特斯拉在中国的前景不看好。我觉得特斯拉被中国政府挤出来，甚至于收厂、下厂、关门，这是个不是会不会的问题，而是时间问题。
我觉得特斯拉现在跳得很欢，不会的，以我对中国的了解，不会的。想想大众，想想这个很多美国西方企业中国的命运就知道了，特斯拉的为什么呢？命运也是个时间问题，为什么呢？因为三观问题。因为因为是三观问题，因为还有就是特斯拉一旦它的所谓核心技术或者它的东西被中国掌握以后，那就是时间问题，它就会寄出来。它现在享受中国巨量的好处福利，只是代表着它现在在中国对中国有好处。这个好处一旦一方面，马斯克在美国政治影响并不是他想的那么大。第二方面，中国自产那个所谓 EV 电动车能够取代特斯拉，那特斯拉的命运就差不多了。就像现在想想桑塔纳在哪里，现在大众在哪里，就想想看就知道了。我觉得是个时间问题，所以这一点呢，西方很多这个高层商人和政治家其实看得很清楚，但是他不愿意承认。还有呢，大家都想赌一把，我先赚一笔再说嘛，对吧？是。所以他继续的赚一笔再说。对，还是来自这个观众齐，我一起问了吧。他说："请问王教嗯。授，中共会成功分化欧盟和美国吗？怎么看待川普上台后的美欧关系？"这个问题问得很好。当然说我们现在可能没有时间具体分析。我的意思，我的看法是，美国和欧盟的关系，其密切程度可能是很多中国听众朋友们难以想象的。密切到什么地步？其实这几个哥们，美国、欧洲、澳大利亚这些国家，真是穿一条裤子的，都是非常密切的关系。他们并不你想象的中国搞一点什么统战，花一点钱就能给他分离的，很难很难。这个是我还是比较有信心的。当然说，你说美国会不会欧盟会不会跟美国完全一致，说话完全一样？当然不可能，那也没有意义，太 boring 了。像夫妻俩会吵架，对吧？这个也是没什么关系。但是并不是中国花点小钱，那施展一点什么谋略、36计，那搞一点什么统战就能搞掉，那也太简单了。搞一两个欧洲小国可以，像匈牙利这样，你要把欧洲几大国跟美国撬开，那基本上是不大可能的。那除非中国变了。中国变得比欧盟跟美国还更近，那当然很好。那美国跟中国成哥们儿了，对吧？那也很好。对，还有一个观众，这个观众提了很多问题哈，UN1483，他说川普会怎样解决乌克兰问题呢？川普与普京啊，的关系看起来很好，美国是否有可能缓和与俄罗斯的关系来对付中国呢？哇，这个问题问得很好。呃，我个人的感觉这只是感觉，没有什么具体的实证，我也不方便讨论。那个我个人觉得美国在俄罗斯上打个牌，甚至于多少程度上牺牲一些乌克兰的利益是完全可能的。大家拭目以待吧。嗯。没关系，您可以再多延展几句。多讲一点我 OK，们好。自媒体的好处就是好。我很灵活。那嗯嗯好。那个这样，这非常简单的说，就是说，嗯美国可能就是在乌克兰问题上，呃呃，可能就是劝说乌克兰让一点利益，然后呢达成停火协议，然后呢，在这个乌克兰之后的俄国，或者甚至在普京之后的俄国，把俄国跟中国分离开，这是完全可以的。我说老实话，虽然是俄罗斯也是个威权国家，跟中国达成所谓上不封顶的所谓哥们儿关系，呃，莫斯科和北京之间的这个密切程度，跟莫斯科跟欧美之间的密切程度是不可比的。对，俄罗斯人在骨子里是认为自己是欧洲人，大家要知道这个就知道了，是就清楚了。嗯。是的是的。哦，还有一个观众，刚开始说的，我这个观众叫Hoshi Yumi，我记得这个问题，但我找不着了，我就大概来总结一下。哦，看到了，嗯。那川普会在共和党党内的 MAGA，就是美国最大哈，就 Make America Great 嗯。Again，和卢比奥的矛盾间护航卢比奥嘛。其实这是一个相关问题，就是美国现在嗯。川普的这个选民有两股很重要的，他最重要的两股力量，一个是就是真正的共和党人。要夺嗯。回这个执政权的，还有就嗯。是 MAGA，但是嗯。他其实内阁里面也有很多精英的，比如说像嗯。那个卢比奥，还有一些本嗯。身的这种政客，所以嗯。总体问题就是川普他会怎么平衡这个 MAGA 共和党人内嗯。部的矛盾，嗯。还有像这个人事之间的矛盾，对。对这个问题，简单最后就说是群众创造历史还是精英创造历史？我自己就是个群众，我当然认为群众创造历史，但实际上是精英创造历史。MAGA 的那些选民川普现在不需要他们了，也无所谓了。我觉得大家不用担心这个川普会在 MAGA 和这个群众们和这个精英之间做选择，他早就选他自己就是精英。
呃，大家要记住，基因创造历史。虽然老百姓可以忽悠忽悠，但是创造不了历史，所以不用担心。我觉得 MAGA 主宰不了美国外交政策。这个，那 MAGA 太伤心了，包括有很多川粉太伤心了。就是您的逻辑就是说，因为现在很多人在批评，那没办法，那没办法，这个对，因为很多人在嗯，批评川普嘛，就他会他会是他也是民粹主义，但是您嗯。认为民粹是一定会放弃的，而且其实现在美国的精英，包括他自己都绑在一起了，是吧？是，不，民粹主从来就是旗号，不是目的。如果说民主主义是目的的话，那就没有人去执政了，那就没人去当领导了。我当领导就是要当领导的，我干嘛要当你的那个那个仆人呢？我当你仆人是个口号，有这是个口号，有一个相就像共关问题，产主义一样。嗯有一个相关问题，我用我自己的特权提问吧。其实前两天那个拜登，对，最后2分钟哈，嗯我们因为嗯晚了5分钟开始，所以还可以。那个嗯拜登其实在最后的这个作为总统的告别演讲里，他神色沉重的讲了一个，他要警告美国社会，嗯就是有可能嗯进入这个 oligarchy，就是寡头政嗯治。当然，很多自由嗯派的媒体都在分析，就是是从马斯克他的这种无比扩大的实力，刚才你也讲了，他对川普是有很有影响力的。虽然个人他不能成为暴君，但是在短时间内，如果在美国实现了一个技术、资本和政治的寡头联盟，这个对美嗯国国内的民主会造成什么样的威嗯。胁呢？我很理解拜登总统这个警告，我恰恰也认为呢，正因为有经常这种警告，包括了这最高层的警告，美国才不会成为寡头政治。换句话说，只大家美国都这么想，都担心，这就美国不会成为寡头政治。我比较乐观一点，我觉得美国政治经常左右摇摆，这次又在摇摆，摇摆到所谓的民粹那边去，甚至寡头那边去，对吧？我相信会摆回来，而且我相信他最多摇摆个2年而已，最多4年。不大可能会太多。而且我觉得马斯克跟川普最后是不会蜜月永久下去的，会有分歧的。而且我不觉得美国这些商业精英和这些财政精英啊是一个声音。大家看看，大家他们的不同意见也很大，这就是民主和自由社会的好处。大家个人追求自己利益的最大化，在追求过程当中就造成各种各样的不同、各种的意见。所以拜登总统这个警告就是说，证明了美国很难进入寡头政治。你想，一个国家最高领导人认为我们不要做寡头，这做不到。川普也做不到，我估计也没人做到。但会不会左右摇摆？当然，你会看出一些具体措施，只要能够批评总统的人安全无恙，这个国家就没有问题。明白明白，所以今天其实还有一个我之前一直想聊的问题，没聊，就嗯哼，是大家都看到的眼前。因为您其实在长线，您给我现在总结一下的话，我觉得是，您用这几本书，其实给我们分析了一个中国制度的一个或者叫中共制度的一个问题。就是如果它不是建立在以自己国民为福祉，然后它不是建立在一个现代的自由民主秩序的一个政体下，虽然它貌似很强大，但它可能其实最终服务的是他自己的这些少数执政者的利益。嗯而国民的利益是一个民主自由秩序，它必须要考虑的，而且这样才在长远的话，它才更有生命力。个体要把这一点看得很清楚，而且这种嗯服务于个体的这种服务于人的福祉的东西是更符合人性的。一些价值的更重要的，可是你也反复强调了，就是其实不管是之前的威权政治、集权政治，还有现在中国要集所有的资本和技术力量实现的这种中华帝国制在全世界的铺开，它也利用了威权嗯制度的很多这种邪恶的基于人性的一些弱点，所以要警惕。嗯可是您今天嗯其实给我们直播给了我们很多的乐观的信心。您的一个第一点就是说，要我们相信像美国这样一个制度，它是建立在价值观上的，它是理念的。它在国内就是国民，各国的移民、杰出的人士，还有本地，大家是，在一个价值观的层面上凝聚起来的。二是就嗯是在现在马上要上来的这个川普，新政也好，还是他重新回来也好，嗯，他我这个其实我这个我这个麦克电池没有了，我现在直接给你套，可以听得见吗没关系，？OK，好。但是有点儿反应，我把您先 mute 吧，我把您 mute 就好了。嗯。好。
然后，其实您刚才给大家总结的就是说，美国民主政治它是有足够的弹性的，它可能左边一点，右边一点，但是因为有这种开放的言论，媒体可以不断的去讨论，然后像拜登这样的精英总统，他也可以公开说出来他对制度的忧虑，还有就是这种左右，他会不断的自己去调整，但反而让大家发现这种基于价值观的这种民主制度，它的生命力。然后您今天给大家总结了，就是美国人从来不管是从政府层面还是从国民层面，从来无意去压制中国人的利益的，而且其实美国在制度层面是一直在帮助中国人的。然后您认为美中关系接下来其实仍然是价值观层面上的，不可能又要既要还要。这个地方我再跟您确认一句，就是我可以把您 unmute。我想确认一句的就是说，您认为接下来的美中关系会是像费孝通说，那个严学通说的，中国不怕美国，美国怎么来，中国都有办法反制，还是会像王吉思说的，有可能如果两国的最高层领导人友好了的话，也就这么划水划过去了呢？这个问题我得请您再明确回答一句。最后我就简单回答一下，我这个麦克这个电池没了，所以我就直接说了，没问题，对吧？声音没问题。嗯。好，那个您说的对虽然我们也有足够的理由对比较不差的这种民主法治这个政体呢抱有乐观心态，希望成功，但大家确实应该知道，我在书里用了很多篇幅描写这个，其实人类历史上好的制度并不是总是战胜坏的制度，更不用说自动战胜了。生活中经常是不好的东西战胜了好的东西，就像英文中有一个著名的说法，就是坏男孩才能得到女孩，有这个说法，对吧？就是你这个就坏女人得到男孩也有这个说法，对吧？所以人生中不满足的东西，不能实现人为的东西太多。正因为如此，好莱坞才经常电影是什么 happy ending 美满结局，因为大家喜欢这个美满结局，生活中美满结局不多，所以大家希望这个，所以好莱坞就能用这个做结局。你看好莱坞电影一大半都是美满结局，好人总是赢。现实生活中，并不是这样，对吧？所以中美博弈是不是美国就一定会胜，或者说自动会胜？那远都不是。人类历史上这种事情太多了。秦朝统一中国，在我看来就是历史的一大悲剧，就是一个落后战胜先进。换句话就这个意思。那当年成吉思汗征服这个宋朝，不，成吉思汗他的孙子，忽必烈征服宋朝，也是一样的例子。也是，大家也可以说，1949年中国人民的选择就也是这个例子，对吧？并不是说先进的一定战胜落后的，好的一定战胜坏，不是这样。所以一方面要乐观，第二方面大家要保有警惕，就像拜登总统说的一样的，我们要警惕，不光是外面有独裁威权的威胁，我们内部也有这种基因。就像我在文章里说的，每个人的心中都有威权的倾向，因为都认为自己要按照我的想法去做，世界肯定更好，大家这么想，对吧？所以他都要警惕，都要付出努力。从这个意义上说，就中美将来怎么样？你刚刚提到老严学通和这个王巨思，我觉得他们的判断有他们的长处，当然也有不足或者不便说或不能说不好说的地方，对吧？我觉得老袁说这个中国不怕美国，说的没有错，中国确不要，中国人民没有任何理由去担心美国人民，反过来一样。你担心他干嘛？他也不想来吃我，也不想来杀我。你需要担心的是中国的领导人对自己的权势、对自己的价值观、对自己统治有担心。共产党从建国1949年到现在，没有一天不担心自己的权利。如果他哪一天不担心了，他就只要放开老百姓的言论自由了。就是因为很担心，他才这么样管的。这个政权一直在担心中生存到现在。当然，这是他力量源泉。因为他担心嘛，所以他就使劲去做，好好去做。民粹主义也好，共产主义也好，民族复兴也好，什么家庭观念也好，孝道也好，whatever anything，就任何东西只要有用他就用，这说明他担心自己。所以老严说不担心呢，那就相对而言吧，可能觉得川普可能不那么坏，但他们一定是担心的。还是那句话，如果他不担心的话，就让大家随便说话了，言论自由就有了。他只要有一天控制言论，就说明他担心，说明他害怕，就是不安全感，对吧？所以从这意义上说，未来4年共产党的日子好不好过，是不是更好过一点或怎么样？我觉得他们还是一样的不太好过。
但他们可能能过下去，因为它有海量的资源，能够控制人们的行为，还控制人的大脑，那就很厉害，对吧？那么国际上，刚才我说了，美国你如果不搞太过分，他也没有必要来跟你做什么对，干嘛跟你做对呢？我们做的生意不挺好吗？赚点钱，你嘛，你打你的孩子，我在旁边吆喝几声，但叫我来跟你打架救你的孩子，干嘛呀？我作为美国人，我也不愿意同意送美国大兵到中国去，把中国那推翻，干嘛呀？对不对？要牺牲多大才这么做？为什么这么做？当你做太过分了，那是另外一回事情。所以就这个问题，只要你别太过分，你爱干嘛干嘛，但你别太强了。那么我是不是要制裁你，让你这个经济上落后一点，让你技术上落后一点，管控一点？那当然，这是我应该做的，我作为一个主权国家应该做的。所以从这点上说，大家既要乐观看到长远，也要看到好的东西，并不一定完全是你。那么说到台湾也是这样，台湾老百姓自己做好了事情以后，没什么可担心的。美国不会坐视台湾被武力给吞并掉，这不会的。但是呢，美国怎么干预，那是另外一回事情，我们都不知道。美国不会做事，但是台湾人民真正的保障是站稳立场，把自己搞强一点。强一点不是说买一大堆坦克，买一大堆什么是 F-35那个先进飞机，不是，买一大堆实用的武器，让老百姓心中做好准备。如果有人入侵我们，要武力改变我们生活方式，我们怎么办？要像瑞士、韩国、新加坡这样全民皆兵，这就行了，这没问题。至于美国会不会帮忙，一定会帮到什么程度，那不重要，因为你不是靠美国，台湾的命运靠台湾人掌握，中国大陆人民也一样，要中国大陆人民掌握。美国说最多能做的就帮你，给你这个条件。美国40年已经给中国很多条件了，做了很多了。好的，谢谢您。我们今天的这个直播其实是远长于我们预计的时间的，但我希望您能enjoy it。对，就是，但是2次加，居然攻击中共了，结果这个网络被开掉2次，对吧？开玩笑，没有。这都是中间的这个 drama 了。对，好，好，那我们今天直播就到这里，谢谢大家的提问。王老师辛苦了，希望你以后还回来跟我们大家聊天。再见，谢谢啊。好，再见。拜。好，也今天谢谢我们大声的观众们，我们大声的观众们也都很辛苦，所以今天那个，谢谢大家提问，然后我们的一些资源，我们的一些文章，我们都会尽量发在链接下面。好，再次谢谢大家，再见。